我穿越平行时空成为刑警，入职第一天就被安排去当卧底。还好我觉醒了最强警察系统，只要抓捕罪犯、破获案件就能够获得新技能。正当我感觉这局稳了的时候，随即获得的技能却让我人都麻了。丁，恭喜宿主获得神级煎饼技术。哎，造化弄人呐！寒窗苦读数十年，本想着成为一名刑警，与罪犯斗智斗勇，保护民众，做一位无名英雄。谁能想到刚来警局第一天就被安排去当便衣警察，居然去路边摊煎饼了！不行，我要抗议！请进。不平凡推开门，便看到正在埋头处理文件的中年男人。小房啊，怎么了？队长，我想换一个位置，我觉得当便衣不适合我呀。这和我想象中的刑警生活完全不同，我更加喜欢硬碰硬。以我这身腱子肉，不如让我冲在最前面。我18般武艺样样精通，无论那些罪犯有多厉害，我都一拳一个。这时，郑海从抽屉里取出了一把手枪，放在桌上，指了指手枪，戳了戳不平凡的肌肉。一拳一个。不平凡自信满满的神情瞬间僵住。郑海随后说道：小房啊，时代变了，要学会变通，格局大点。你可是被我们寄予厚望的，以你的能力，将来前途不可限量啊！我们怎么会让你冲在第一线呢？而且你以为去当便衣警察就是看低你了？错了，大错特错，这是队里对你的考验啊！便衣警察才是最为猎人的，十分考验你的洞察能力、伪装能力，甚至还能提升你的学习能力，好处太多了，我就不一举例了。你应该也能明白队里对你的良苦用心了吧？这次与你交接的老刑警是我的得力干将，干了几十年了，经验极其丰富。你想想，你能够替下他的职位，我们对你的重视程度自然不用多说了。希望你好好把握这次难得的机会。话不多说，你先去岗位吧，好好干，我看好你哟。不平凡一脸猛地走了出来，内心有些凌乱，总感觉似乎有哪里不对劲，但是又感觉队长说的似乎没有毛病，好像是个饼，不确定，再看看。丁，恭喜宿主觉醒最强警察系统。本系统致力于将宿主打造成为一名最强警察，只要破案、抓捕犯人等行为，皆可获得系统币。系统币可用于抽技能、兑换商品、增强体质等行为。检测到宿主还有一份新手大礼包未领取，是否领取？这是系统。不平凡面露狂喜，毕竟来到这个平行世界已经好几年，本以为这个世界不会有系统，没想到现在来了个最强警察系统。之前的系统老六呢？老六因为 KPI 不达标，已经被解雇了，现在由我来接管。宿主是否领取新手大礼包？领取。不平凡迫不及待地说道，看着眼前的系统，内心不禁开始了幻想。最强警察，那一定得有强健的体魄、智慧的大脑、恐怖的侦查能力吧？新手大礼包会是什么呢？是不是直接奖励个降龙18掌，还是太极拳，或者是直接扮演福尔摩斯或者柯南？只是想想，不平凡心里就美滋滋的。恭喜宿主获得一次免费抽取技能的机会。此时，一个大轮盘出现在不平凡眼前，轮盘上的奖品五花八门，像神级体魄、超级大脑、满级咏春等等，好的奖品一眼看去应接不暇。不平凡的嘴角笑得都快裂开了，太快乐了！哈哈哈！恭喜宿主获得技能神级煎饼。不平凡笑容瞬间收敛，擦了擦眼睛，反复确认自己是不是看错了。不平凡懵了，怎么是煎饼？不应该是什么武功秘籍或者的侦查能力吗？很快，一股暖流经过了他的全身，关于煎饼的一切做法都出现在脑海中。他这个煎饼不只是煎饼，包括了煎饼果子、杂粮煎饼、手抓饼等等，他都会做。这些配料该怎么弄？怎么弄最好吃？该怎么煎时间刚好？他都知晓得一清二楚。不平凡看了看自己的双手，感觉有些手痒，心里也痒痒，恨不得眼前就有一个煎饼摊子让他大展身手。甚至他有种感觉，他可能生下来就是摊煎饼的料子。不对，不平凡赶紧将这个恐怖的念头甩出脑袋。我可是要当一名正儿八经的刑警，要与罪恶做斗争的刑警。为啥警察还要会做煎饼啊？难道说还要拿饼撑死对方啊？还是说拿煎饼来审问犯人？不老实交代就不给他吃煎饼 ？Vocal， 想想画风就有够奇怪的。不平凡只能默默地安慰自己，可能是自己运气差，所以才没有抽到好东西。这次只是抽歪罢了，而且煎饼也挺好的，至少这次可以完成上级安排的便衣任务。挺好的。不平凡扯出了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容，无奈地朝着队长所发的位置前往怀富广场的小吃街。怀富广场，这里是蜀南县最热闹的地方。不平凡来到了一个名叫涛哥煎饼的煎饼摊前，摊位靠着大树，周围没有竞争对手，不过相应的，周围也没什么路人。一位一脸胡茬的中年男人在一旁玩手机。不平凡刚靠近，就被对方敏锐地察觉到。客人要煎饼果子不？100年祖传手艺，乾隆皇帝巡游的时候还买过我家煎饼汁，买了不吃亏，买了不上当。胡茬男热情地站起身，走到了平底锅前，刚准备点火。不愧是老刑警，这些话是张口就来啊。不平凡按下了想要吐槽的心理，说道：土豆，我是牛肉。中年男子一愣，长河，我是黄河。前辈你好。不平凡刚准备敬个礼，可是突然想到周围环境，还是忍了下来。作为便衣，要注意言行举止，不能露出破绽。而这个暗号是队长想的，每隔3天就更新。至于为啥是土豆牛肉，可能是因为最近队长爱吃。
你就是队长说的那个新人吗？长得这么帅，太容易被人记住了，这点可不好，记得戴着口罩。不平凡无奈地看着眼前的男子，长得帅，怪我喽。而胡茬男皱了皱眉，尽管对于不平凡的长相有些不满，不过还是拿出手机对比了一下身份信息，确认无误后才说道：“我叫江涛，你叫我涛哥就可以了。”好的，涛哥。那我先跟你说一下这次任务吧。据情报，这次涉及的案件非常大，涉及金额超过数百万，罪犯有3个，是兄弟关系，分别是吴大、吴二和光头吴。这3兄弟是惯犯，就在3个月前，他们干了几件引起全省轰动的大事。他们偷走了价值100万的首饰宝石，宝石的主人得知后非常生气，对这3名罪犯发起了悬赏。警方也出动了不少警力去调查抓捕，但是这3兄弟非常的小心谨慎，抓捕过去直接扑了个空，而这3人也仿佛人间消失了一样。幸运的是，在不久前我们接到小区大爷大妈们的警报，说看到了可疑人员进入了怀富广场。经过调查后确定可疑人员就是这3兄弟。现在怀富广场中心大部分的商业店铺都有我们的便衣在看守，我们大部分警力都集中于那边，而你便是这小吃界唯一的便衣警察，所以你要监视一条街。当然，一般来说你这里是不会有什么问题的，虽然人流量大，但是建筑少，并不是绝佳的藏身地点。因此你的任务很简单，就是装作卖煎饼果子的，然后注意人群中是否有可疑人员，多留意一下就可以了。不平凡点了点头，随后江涛又问道：“那你来之前了解过煎饼果子怎么做吗？”抛开系统奖励，吃过也应该算吧。不平凡一脸正经的回答：“了解过一点。”那就行，这玩意没有什么难度的，很简单，我只能这么说。最重要的是你要有敏锐的观察能力，还有强大的内心。强大的内心？没错，要学会淡定，遇事不要慌。散了，我给你录一首。江涛刚准备打火，忽然传来一个声音：“老板，来份煎饼果子。”江涛听到，连忙回答道：“好嘞，您看要加点什么？”然后转身跟不平凡小声说道：“好好学，我只叫这么一次，看好了，不要眨眼睛。”好的。江涛挖了一勺面浆放在平底锅之上，准备开始操作。听到江涛回话，摊位外的客人说道：“老板，给我来4根肠吧，我比较喜欢吃肠，再来2鸡蛋。”4个肠，2鸡蛋。对，再来个鸡柳。啊，没问题。江涛动作一顿，表情渐渐凝重。怎么加入这么多的肠和鸡蛋？这和网上看到的不一样啊！平底锅打不着火了，连续打了几次都没能打着。只见客人表情有些狐疑，直到将火点燃，江涛才松了一口气。不平凡也退到一边看着他操作。江涛先是将面浆摊匀，面浆只涂了平底锅1大半的面积，还有一小部分没有涂到，厚度也分布不均。高情商，你是在画画吗？低情商，摊的真难看。紧接着，江涛拿着2个鸡蛋往平底锅上一磕，只见蛋壳和蛋液一并掉落。客人脸色越发难看，忍不住阴阳怪气的说道：“老板，你这饼做的还挺好。”江涛没有正面回答，反而一脸骄傲的问道：“4个肠？”“没错。”2个鸡蛋，4个肠，还有鸡柳。不平凡提醒道：“哦，对。”随后江涛手忙脚乱一碰，一个暗黑版煎饼便呈现在众人眼中。老板，你确定这是煎饼？江涛依旧没有正面回答问题，只是漫不经心的问道：“要不要切开？”“不用，就这样吧。”客人满脸愁容的付了钱后，站在原地愣了一会，还是将内心深处的疑惑问了出来：“老板，你摆摊多久了？”“那久了，8、9年了。”“你吹牛！”随后客人便转身离开，边走嘴里还边嘀咕着，疑似在骂街。一旁的不平凡愣住了，他转头看向江涛，只见江涛背过手，一副自傲的模样。“小凡啊，看懂没？这就是境界。”不平凡一脸懵，被人骂还是境界？啥境界？心如止水，坐怀不乱。你看，就算那客人这般质疑我，我也依旧没有慌过，手稳的如同在手术室的医生。你别侮辱医生了，哪个医生的手抖得跟个帕金森患者一样？不平凡内心疯狂吐槽，但是表面还是一副受教的模样。所以说啊，小凡，便衣警察是非常考验，也非常磨练一个人的。你不要觉得简单，就我刚刚那个面不改色的能力，就够你练了。你看，那客人最后都直接走了，没有任何质疑，甚至吵闹。好好干，年轻人，相信不久后你就能有我的1半功力了。江涛拍了拍不平凡的肩膀，语重心长的说完，就转身走了，只留下一脸懵的不平凡在风中凌乱。恩怨不休照明月，几多年我发现这刀剑难免，无畏山河隔阂，却总长叹上离别，一如说一杯浓烈。大哥，条子好像还没发现我们跑到这里了。不要掉以轻心，我有种感觉，条子已经知道我们的位置了。那我们岂不是早就被盯上了？别慌，有我在呢。根据我这么多年的经验，想要判断是不是便衣警察也非常简单。怎么看？如果是卖东西的，就看他的摊位新不新，看他的技术熟不熟练。毕竟警察总不能做小吃很熟练吧？
也对，这两男子正是犯罪团伙3人中的吴大和光头吴。他们看着周围很是警惕，直到一股诱人的香气传来，光头吴停了下来，抬头一看是个煎饼摊。光头吴咽了咽口水，说道：“大哥，我们买个煎饼果子吧，肚子有点啊，好久没吃过了。”吴大看了看周围，随后怒斥道：“你怎么这么没出息？等我们干完这一票，什么山珍海味吃不到，用得着吃这个玩意？而且你看那个煎饼摊子多新，跟刚买的一样。忘了我刚刚怎么跟你说的？但是大哥，你说便衣警察会做煎饼果子吗？警察怎么可能会做煎饼果子？都不搭边好吧？”光头吴指了指煎饼摊子。可什么可？那肯定是……吴大一脸烦躁，刚想要把光头吴拉走，只见一块煎饼飞了起来。不平凡用着极其熟练以及观赏性极强的动作，跟耍杂技一样，引得不少人围观。警察里应该没有这种人才吧？可，去吧。光头吴屁颠屁颠的跑过去，一脸兴奋的说道：“老板，来3份煎饼，多加点辣条。”好嘞，帅哥，请稍等一下。不平凡用熟练的动作继续做着煎饼果子。这系统给的神级煎饼技能实在是太牛了，每个顾客前脚刚买，又回来继续买，每个人都买3、4份，忙都忙不过来。很快，3份煎饼果子做好了。帅哥，你的那份好了。好，多少钱？27。光头吴给完钱转身就走，而不平凡一边做煎饼，一边偷偷注视着。这两人有些不对劲。大哥吃不吃？真的很香。不吃，什么烂玩意？就一个煎饼果子，快点吃了走。吴大不耐烦的说道，而光头吴也不怕他，一口咬了下去。我去，这也太好吃了吧！只见光头吴狼吞虎咽的又咬了几口，这让一旁的吴大也不禁收了收嘴角的口水。这玩意有那么好吃吗？真的好吃啊，大哥，你要不要尝尝？见光头吴表情这么夸张，吴大更加馋了，不禁有些异动，但嘴上还是说道：“这破烂玩意能有龙虾鲍鱼香？没见过世面的东西。哎，算了，刚好有些饿，先吃点这玩意填肚子吧。”然后吴大抢过一份煎饼果子，吞了吞口水，迫不及待的一口咬下。仅仅过了2秒半，煎饼就被消灭了。不够吃，根本不够吃。吴大下意识想去抢那最后一份煎饼，只见光头吴一脸坏笑的看着吴大。大哥，怎么样？好吃吧？嗨，一般般吧。不可能，这味道还一般，简直好吃到爆好吗？我都感觉以前自己吃的东西是猪食啊！我要给二哥尝尝。二哥，你快尝尝这个煎饼果子，超级好吃，我特地买回来的。这玩意有啥好吃的？多大的人了，没点出息。吴二不屑的说道。二哥，这煎饼果子跟别的不一样，你吃吃，大哥都吃了。光头吴劝说着。大哥还吃这玩意？吴二看了眼吴大。吃了点，味道还凑合，勉强填肚子吧。吴大一脸不在乎的说着，眼睛却是紧盯着这份煎饼果。也对，这玩意能有多好吃，也就只能垫垫肚子了。吴二没注意到吴大的眼神，不屑的拿过煎饼，一口咬了下去。只见吴二如同当时的吴大一样，又过了2秒半，煎饼果子就被消灭了。吴二看着包装袋一愣，我的那份煎饼果子呢？我那么大份饼果子呢？怎么这么快就没了？怎么那么不经吃？可恶，还想吃！一抬头，只见吴大和光头吴目不转睛的盯着他。要不我们再买几份？刑侦大队队长办公室这边，局长刘勇黑着个脸，用力拍了拍桌子，训斥道：“3天，整整3天，3个盗窃犯都抓不到，要你们有什么用？3天，省级那边就给我打了10几通电话，每次都问我抓到没，你要我怎么回答？难道你要我说我们连影子都没见到吗？”郑海一脸无奈说道：“局长，我们也没办法，我们已经在怀富广场周围安排了大量的便衣警察，但是谁曾想3天了，那3人跟人间蒸发了一样，人影都见不着。你跟我说这些有用吗？你去跟上面领导说啊！哎，现在说这些也没用了，上面对我们的办事的效率非常不满意，已经派出了省方面的专家亲自前来指导。这么大阵仗。”郑海惊讶地看着局长，这次无论如何一定要取得进展，千万不能让我们蜀南县落得一个连贼都抓不住的坏名声。局里会全力支持你，有没有把握？报告局长，一定完成任务。刘勇拍了拍郑海的肩膀。你这么说我就放心了。老郑啊，你以为我是跑来催你吗？我想的是我们县的公安局，想的是你的刑侦大队。最关键的是你呀，老郑，你快50了，你也不想就在这个位置待到退休吧？如果拿下这份功劳，你的履历也会好很多。到时我跟上面说一下，也许就……我希望能取得进展，不只是为了局里，也是为了你自己。说完，局长便离开了办公室。局长这话太耳熟了，自己好像曾经也说过。此时江涛匆匆地赶到了刑侦大队。队长，老江啊，你那边进展怎么样？哎，别说了，我都怀疑情报是错的，我都蹲3天了，啥也没蹲到。江涛一脸苦恼地抱怨道。郑海也眉头紧锁。算了，我亲自出马，好好去看看到底什么情况。队长，你要亲自上。对，时间紧迫，我记得去接替你的是小凡吧？
没错。那就先去他那里吧。说起摊煎饼，我第一次当便衣的时候也是摊煎饼，这方面我可是有不少心得的。以我的摊煎饼的技术，就算不做警察，那估计也能靠摊煎饼养活全家了。郑海想起当年，不禁有些怀念。此时江涛灵光一闪，说道：对了，前2天小凡还跟我说疑似看到了那3兄弟。不可能，他那周围建筑不多，不是绝佳的隐蔽地点，以那3名罪犯警惕的性格，绝对不可能在那里藏身。是啊，我也这么觉得，所以给驳回了。他还想让我亲自确认一下。所以说，终究是个新人，经验还是太浅了。我们作为前辈，该给他好好上一课。好的，队长。我卖煎饼3天赚了200万，还被迫开成了连锁店，只因摊的煎饼太香，甚至连藏匿许久的抢劫犯都被吸引了过来。怀富广场小吃街，郑海和江涛来到了这里。两人走在路上，发现这条路没走几步就出现一个涛记煎饼，每个煎饼摊还有着不少人排队。郑海问道：这什么情况？江涛也懵了，这可能是巧合吧。算了，先去不平凡那里看看吧。江涛连忙带路，来到他记忆中所在的位置。我记得是这里啊，咋这么多人？难道换位置了？江涛皱着眉，拉着一个小年轻问：兄弟，这里有个名叫涛记煎饼在呢。你们也是被安利来的吗？就是这个队伍啊，跟着排就可以买到了，嘎嘎香。两人愣了一下，快步走向前，只见不平凡的小摊被众人围着，人们为了一个煎饼，甚至开出了110个的高价。这一幕让两人都惊呆了。老板，再卖我一份饼果子嘛！老板，人家想吃煎饼果子啦，如果你给我吃，周6周日人家可以跟你去约会哦。老板，人家刚满18岁。老板，男孩子可以吗？郑海与江涛呆呆地看着这一幕。队长，这是不平凡的摊位，光天化日之下，怎么能发生这种事情？就是，必须要谴责，必须要请教一下到底怎么回事。不平凡怎么请来这么多演员？一个饼果子能这么受欢迎吗？我手艺这么高超，当时摆摊也没见有这么多人呢。科幻片，肯定是科幻片。两人不敢相信眼前的这一幕，然而看着每个顾客吃完后都意犹未尽的样子，江涛疑惑地问道：队长，你确定不平凡是警校毕业的？不然呢？难道我们刑侦大队还招饼专业的？我们也试试这小子的煎饼果子，能有这么夸张吗？随后，二人也走到队伍后面排起了队。半小时后，2位老板，来点什么？来2份煎饼果子加鸡柳。不平凡听声音很耳熟，抬头一看是2位前辈。老板，你做快点，我们可是排了很久的队伍。不平凡一愣，随后继续忙碌了起来。很快，2份香喷喷的煎饼果子送到了两人手中。让我尝尝手艺怎么样，居然生意能这么好。这是我这辈子吃过最好吃的煎饼果子。郑海一抬头，只见到江涛看着自己。郑海咳嗽了几声，说道：不错不错，这个煎饼果子真不错，有我当年的味道。那要不再买1份？江涛吞了吞口水，这比我自己做的也好吃太多了，1份根本不够吃。郑海训斥道：像什么样子？没吃过煎饼果子吗？我们这次来是为了指导新人的。至于这个煎饼果子嘛，再来2份吧。又过了半小时，队长，涛哥。郑海上下打量着不平凡的小摊位，说道：小凡啊，你这煎饼摊生意不错啊，排队都要排好久。我吃了1份你的煎饼果子，很好吃，可以说是我吃过最好吃的煎饼。队长如果喜欢吃，我随时都可以给您做。2份，多加鸡柳，谢谢。郑海等的就是不平凡的这一句话。江涛又紧随其后，说道：我也要2份。不平凡愣了一下，很快煎饼就做好了。二人抢过煎饼，狼吞虎咽地吃了起来。2秒半后，江涛擦了擦嘴角，忍不住问道：小凡，你这个煎饼果子怎么能做得这么好，还这么熟练？可能天赋好吧。不平凡无奈回答道：毕竟系统这玩意是不可能透露的，万一被拉去切片研究就完蛋了。随后江涛疑惑地问道：小凡啊，这附近怎么有那么多家涛记煎饼？不平凡一愣，解释道：可能是因为味道太好了，1传10，10传百，很多人慕名而来吃，也有很多人来找我，非要拜我为师，还一个劲的给我塞学费。他们的摊位也是用的这个名字，其中还有一个人来找我，说要将涛记煎饼开成连锁店，打造成一个品牌，还说要给我分红呢。两人震惊地看着不平凡，这他妈都开起了连锁店了，要不要这么离谱啊？这才3天啊！郑海调整了一下心态，继续问道：这几天有什么收获吗？收获呀！不平凡回忆了起来，说道：收获就是感觉摊煎饼挺赚钱的。郑海有些懵，这几天煎饼我就卖了好几百份，利润还蛮大的，赚了5、6千吧。要不是我限量限购，这个钱估计还能翻几倍。不过这不算什么，那些过来学我手艺的，强行给的教导费之类的加起来就200多万，开店的那个人就单独给了我100万。不过我感觉可能收少了，这么好的煎饼教程呢，
算了，我也不是干这行的，无所谓了。不平凡耸了耸肩，也没在意。毕竟上一世万亿身家的他早已对钱没什么感觉，他喜欢的也不是什么荣华富贵。但对，钱是身外之物，不要忘了初心。郑海内心波涛汹涌，3天200多万，都想立马跟不平凡学摊煎饼，但最终还是压住了这个心理。而他一旁的江涛就真的一副想要立马去摊饼的模样，不过被郑海死死拉住，不然感觉他得当场拜不平凡为师。对了，队长，我可以换职位吗？我感觉摊饼不适合我呀，太多人了，根本不好观察那些人。郑海还没缓过神来，不是他没见过这么多钱，主要是一个便衣警察靠卖煎饼3天赚200万，这属实有点离谱。这个晚点再说吧。我听老姜说你见到了疑似罪犯的人。对呀，不平凡伸手一指，说曹操道，那个光头就是，我不敢确认是不是他，所以不敢擅自行动。两人转头望去，脸色瞬间僵住了。只见光头吴远远的就急忙的喊道：“老板，再来7份煎饼。”我卖煎饼3天赚了200万，还被迫开成了连锁店，只因摊的煎饼太香，就连乾隆皇帝吃了都流连忘返。老板，再来7份煎饼。光头吴定睛一看，发现推车上写着食材没有准备够，请明天再来，谢谢。诶，不做饼果子了吗？光头吴疑惑的问道。不平凡刚准备拒绝，大腿却被狠狠的拧了一下，低头一看，还发现2位领导不知道什么时候跑到了他的脚边蹲着，以光头吴的视角是看不到的。老板，怎么了吗？光头吴有些疑惑的问道。而脚底下，郑海正疯狂的用眼神暗示着不平凡。不平凡心领神会，队长的意思显然是让他先拖住光头吴。老板，光头吴见不平凡迟迟没有说话，有些疑惑。不平凡连忙回过神，说道：“在的。煎饼果子还能做吗？”能做。那还是老样子，其中2份多加辣条，薄脆也多来点。你家的薄脆又香又脆，可好吃了。那当然，我这可是100年的手艺。当年乾隆皇帝微服私访的时候，就来吃过我家煎饼果子，一吃就赞不绝口，还邀请我祖上去当御厨。不过当时我祖上不舍得离开家乡，就拒绝了。谁曾想乾隆皇帝对我家的味道念念不忘，经常派人前来买煎饼果子回宫，每次买还会邀请我祖上去皇宫做事。那去了吗？光头吴听着不平凡的讲述，也有些好奇了起来。要是去了，你还能在这里吃到我的煎饼果子吗？哈哈哈，说的也对，没想到自己能吃到皇帝同款的煎饼果子。光头吴信以为真，毕竟这煎饼果子这么好吃，乾隆皇帝喜欢吃也正常。闲聊几句后，光头吴便走到一旁等待了起来。此时郑海与江涛也探出头，仔细的观察着光头吴。江涛有些不敢确认，小声说道：“那人是光头吴吧？”而郑海很是激动，斩钉截铁的说道：“这一定就是光头吴。”队长，那现在怎么办？是直接将光头吴拿下吗？郑海沉思片刻，说道：“不行，吴大武二才是核心人物，而光头吴只是个打杂的，可能连赃物藏在哪里都不知道。抓了的话，到时光头吴迟迟没回去，肯定会让吴大武二起疑的，这次行动就失败了。而且根据省那边的情报，这2位的逃跑技术遗留，没有完全的准备，不可以轻易的抓捕。先跟踪确认他们藏身地，然后召集所有警员进行包围，一定不能放跑这3兄弟的任何一个。好的，队长。郑海和江涛在下面热烈讨论着，让上面的不平凡听得很是激动。只要抓住了吴家3兄弟，那我就再也不用摊煎饼果子了。这几天可把我累坏了，简直不是人干的，一点休息时间都没有。本以为苦逼的日子还要持续数月的，没想到才干几天就可以解放了。不平凡心里想着，手也没闲着。很快，7份煎饼果子就做好了。光头吴付了钱之后，拿起1份煎饼果子愉快地吃了起来，便转身离开。待到光头吴走了一段距离，郑海和江涛也从推车下钻了出来，目光就死死地盯着光头吴，随时准备跟上。不平凡忍不住开口问道：“队长，需要我做什么吗？”郑海一愣，回头看了不平凡一眼，拍了拍他的肩膀，说道：“好好摊饼，等我们好消息。”然后头也不回地跑了，只留下不平凡在风中凌乱。我可又是摊饼，目标是我发现的，为啥不让我一起跟过去？还有没有天理？还有没有王法？你不仁，别怪我不义，晚点就把你办公室的假发给偷了，死秃头！不平凡越想越气，哎，不过也好，再卖几天煎饼就结束了，到时就可以申请调到别的岗位，不用摊煎饼当便衣了。不平凡无奈地安慰着自己，老老实实地继续摊煎饼。3天，整整3天，我们早上吃煎饼，中午吃煎饼，晚上吃煎饼，闲着没事干的时候也吃煎饼。再这样下去，我们岂不是要成煎饼侠了？吴大叹了一口气，说道：“我现在一会不吃那个煎饼果子，就感觉浑身有蚂蚁在爬一样，浑身痒痒。老二，我们再吃3天，3天后我们一定去干票大的，反正那些条子没发现我们。”吴二表情有些异动，但是还是狠下心说道：“大哥，我们来这里不是来吃煎饼果子的。”我当然知道，我们是为了寻找新的目标，再干一票大的，然后跑到国外。是啊，再不找机会动手，等警方发现我们的位置，就没机会下手了。吴二刚想继续说，只听门外传来脚步声，二人瞬间将手放到腰间的匕首上，警惕地看着门口。
哈哈哈！饼果子来喽！饼果子来喽！只见光头吴兴奋地冲了进来。你们干嘛？饼果子到了！对呀。光头吴看着两人，有些懵，而吴大眼睛死死盯着光头吴手中的煎饼果。吴二则咽了咽口水，强行转移了目光。老三啊，咋了，二哥？我们的目标是什么？吃饼果子啊！不，我问的是咱们的终极目标，活着是为了什么？吃很多很多的煎饼果子。吴二一脸懵，激动地说道：“什么煎饼果子？老三，你忘了我们来这里是干什么吗？是为了干一票大的，然后跑到国外，享受荣华富贵，每天山珍海味、大鱼大肉，还有香车美女，这不比煎饼香吗？”光头吴一愣，可以把山珍海味换成煎饼果子吗？吴二拍了拍额头，很是无奈，转头看向吴大，只见吴大已经在一旁吭哧地吃了起来。吴二见状，立马将自己的那份抢了过去。二哥，你不是不吃吗？为了不让你们继续上瘾，我只能牺牲一下自己了。很快，煎饼果子就消失在了三人手中，三人皆有些意犹未尽。吴大清了清嗓子，然后严肃地说道：“我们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我们必须要干票大的，然后离开这里了。老二，我们开始商量对策，准备动手。”吴二点了点头。老三，你去再多买几份，这次我们吃个够。凌晨1点，蜀南县公安局50多道人影集结于此。没想到3个盗窃犯能引起省内如此重视。眼前说话的男子叫李成，他是顺玉县的一名老刑警，从警10几年，这次便被派来支援蜀南县。其中一个男子听到李成的话，有些不屑地说道：“谁知道呢？没想到蜀南县连3个盗窃犯都抓不住，要是在我们蜀北，哼哼。”李成听到那人说自己是蜀北县的，也就理解了，毕竟蜀南和蜀北常年做斗争。李成笑着说道：“这3个盗窃犯很狡猾，难抓也正常，不然也不会召集我们了，对吧？”男子见李成回话，继续调侃道：“老李啊，你们队长怎么把你派出来了？不扫黄了吗？”嗨，别说了，那些人狡猾的要死，难查哦。我们现在还在想办法，暂时没有行动。不说了，都是力。李成想到这里，摆了摆手，不想提起这些伤心事。此时，郑海与一位健壮的白发男子走过来，顿时所有人便安静了下来。郑海放眼望去，满意的点了点头，然后站在所有人面前说道：“这次行动紧迫，我就不多说什么了。现在我们已经得到了那3名罪犯的准确位置。”说到这里，郑海嘴角不禁露出了笑容。今日必将那3个家伙缉拿归案。是。今日必将那3个家伙缉拿归案。是。紧接上集，郑海跟踪光头吴，发现他们的藏身地点后，凌晨召集警力抓捕3人。马老，我们蜀南县的还有不少警力，可以全部出动的。3个盗窃犯而已，哪里需要这么多的警力？兵在精，不在多，有我们这些老刑警就足够了。眼前这位满头白发，但是身体硬朗的老人，正是省级的专家马志明。不仅地位比郑海高，更是有着实打实的战绩，经历的案件数不胜数。现在你的人应该在怀富广场有眼线吧？确定他们现在没有逃跑？马老放心，我已经安排便衣们24小时监视着，吴家3兄弟绝对不可能跑的。郑海自信满满的说道。而马志明皱了皱眉，看了一眼自信满满的郑海，沉思片刻，说道：“既然郑队长有安排，那就按照郑队长的来吧。”有马老的肯定，郑海也放心了不少。毕竟出动了这么多警力，如果还抓不住3个盗窃犯的话，那实在是太丢脸了。对于郑海这种好面子的人来说，比嘎了他都难受。很快，众人便来到了吴家3兄弟藏匿的住所楼下。郑海也没有废话，直接召了数十人，浩浩荡荡的往吴家3兄弟住所扑去。警察不许动！郑海怒吼一声，往屋里冲去。然而眼前的画面和他想象中的场景完全不一样，没有看到吴家3兄弟惊讶的面庞，也没有看到他们惊慌失措的到处跑，甚至连他们的人影都没有看到。郑海愣住了，带着人在这片房屋里不断的翻找，只在床底下找到了一堆印着蒿记煎饼的包装袋。卧槽，人呢？又是一声破窗声，是江涛带队冲了进来。不许动！人呢？郑海沉着脸说道：“不在了。”怎么可能？我们当时可是亲眼见到光头吴走进这个屋子的，而且还和吴大、吴二交流着。江涛走到房子外面看了看。对啊，我们应该没走错啊。郑海举着手中的包装袋示意了一下。别看了，是这个房子，这个煎饼果子的包装袋就能够证明。江涛看了看，有些苦涩地问道：“队长，那现在怎么办？”通知所有人，封锁怀富广场，一个人都不能放过。郑海怒吼着，说完便朝外面走去，正好撞见了朝着这边走来的马志明。马老，没抓到吗？马志明淡淡地问道。对于这个结果，没有感到什么意外。我们一来就没看到他们的身影了。你确定看到光头吴进了这里面？我和江涛都见到了。马志明看着郑海，淡淡地说道：“郑队长，你的跟踪技巧还需要提升啊。”郑海一愣，啥意思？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估计你们跟踪光头吴的时候，
就已经被吴大和吴二发现了。什么？怎么可能？郑海不敢相信，尽管他们当时已经非常的小心谨慎，但还是有人察觉到了他们。马志明沉思片刻，继续说道：“还是别封锁了，别让民众为难。”可是郑海不甘心，从你发现到现在进行围剿，已经过去好几个小时了。你觉得这个时间他跑不出去的？而且你如果封锁9级起民怨怎么办？现在你只能派人监视人群。可是我明明已经派人紧盯着各地了，他们怎么跑出去的？你不甘心就继续抓吧，但我劝你不要浪费时间了，收队吧。马志明直接给这个案件打上了死刑。此时郑海内心一片灰暗，出动这么多人，连3个贼都抓不住，他都不知道以后会遭受什么样的质疑。不仅升迁之路断送，还有领导的怒火，局长的怒火。想到这里，郑海的内心就无比自责。早该在发现的那一刻就要召集警员进行抓捕的，是我太谨慎了，反而弄巧成拙。郑海叹了口气，整个人都苍老了不少。老姜啊，到时你帮我跟局长汇报一下吧，早上我会回局里接受批评的。这次事情是我的问题。好了，收队吧。江涛看了眼气势低迷的警队，再看着表情非常落魄的郑海，欲言又止。而郑海也独自一人落魄地开着车回家了。最后，这次行动以失败告终。回到家后，郑海没有和妻子多说什么，带着惆怅的心情，倒头便睡了下去。直到第二天早上，一通电话将他吵醒。郑海皱着眉打开手机，还以为是局长的专门跑过来责骂了。打开一看，却是不平凡。看了看时间，才7点钟。郑海有些疑惑，但还是接通了。小凡，队长，我抓到了。郑海满脸问号，疑惑地问道：“你抓到什么了？”我抓到罪犯了。如果是一些小偷什么的，就不用跟我说了，直接抓回警局就可以了。不是啊，队长，我抓到了吴家3兄弟了。管他什么兄弟？等等，你说的是那个吴家3兄弟？是啊，吴大、吴二和光头吴。大清早的你就别跟我开玩笑了。没有啊，我哪里敢跟队长开玩笑？不信你来看看。真的？真的呀，你快来，记得多带点人，就在我摆摊这个位置。OK， 我去看看。郑海一脸疑惑地挂断了电话。先不说吴大3人已经跑了，就平不平凡一个人，怎么可能对付得了人家3个人？郑海半信半疑，随后朝着不平凡的摊位赶去。紧接上集，不平凡告知郑海抓到了吴大3人，随后郑海半信半疑地赶往现场。时间倒退30分钟，大哥，你这也太厉害了吧！你这都发现了？光头吴一脸佩服，而吴大不屑地说道：“蠢货，我要没点实力，怎么可能在你们走到现在？还好附近我都安排好了针孔摄像头，就是为了以防万一。没想到你这个蠢货一出去，就给我招了俩警察过来。这我哪里知道？谁知道去买个煎饼果子还有警察跟踪？算了，换个地方吧。这个附近有很多警察的眼线，已经不能行动了。还好我们有秘密路线，不然还真的在劫难逃。不愧是大哥，就是不一样。那当然。”吴大一脸自傲地回答道：“大哥，那我们现在去哪里？”不急，先规划好下一步计划，重新寻找目标，先跑出这个鬼地方吧。那我们还能吃个饼果子吗？一会没吃，感觉浑身难受，肚子咕咕叫。此话一出，吴大、吴二瞬间心里痒痒，也特别想吃。光头吴继续说道：“大哥，要不再吃最后一次吧？走了就真的再也吃不到了。而且现在警察不是没发现吗？小车间又没有便衣检查，怕什么？”吴大内心有些动摇。现在警方的注意力肯定不在小吃街，正所谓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，他们不可能想到我们还会回去。想到这里，吴大的嘴角流下了泪水，肚子咕咕地说道：“那我们就再吃一次那个饼果子。”好。凌晨6点，不平凡就已经出摊。之所以今天这么早，是因为昨晚没睡好。没想到昨晚队长他们的行动居然失败了，听说出动了50多号人，连省级专家都来了，最后却人影都没有见到。想到这里，不平凡内心就无比惆怅。哎，看来还得摊一段时间的煎饼果子了。突然，一道熟悉的声音响起：“哟，老板，这么早？”不平凡抬头看去，瞳孔震惊。这不是光头吴吗？而且他身旁还有2人，应该是吴大和吴二。他们不是已经跑了吗？怎么还来我这里了？居然还有天上掉馅饼这种好事！不平凡强压自己激动的情绪，强迫自己冷静下来。赚钱吗？也是。光头吴哈哈一笑，而吴二第一次来，对不平凡有些好奇。老板，你这个手艺可以啊，这个家伙经常带回来吃，一吃就停不下来。你这个煎饼果子有什么来历吗？我家这个饼果子啊，来历就大了哦。不平凡一脸高深莫测。二哥，他家这个煎饼果子可是乾隆皇帝都吃过的。光头吴迫不及待地说道。没错，至于你说有什么秘方，那我只能说用心来感受每一份食材，用心就能把饼果子做好。不平凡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，但是偏偏光头吴信啊。难怪老板做的饼果子这么好吃。那当然，祖传的手艺不能丢。不平凡自豪地说道。从小爷爷就带着我做煎饼果子，那时候我爷爷……好了，老板，先来6份煎饼果子吧。吴二连忙打断道。
他不是光头吴，不至于被忽悠。这些话好像也就光头吴信了，难怪队长说抓光头吴没用。3位帅哥要加些什么？跟之前一样吧。跟之前一样吗？要不要尝试一下我新研究的吃法？不平凡一脸神秘地说着。新吃法？吴家3人眼神瞬间发光。之前的都这么好吃了，要是新的，那岂不都好吃到天上去了？没错，就是每个配料都加一遍，做一份巨型饼果子，我称之为豪华版饼果子。3人吞了吞口水，眼睛死死地盯着不平凡。好，那给我来2份豪华版的。我也要，我也要，我要3份。那我4份。我要5份。 3人争抢了起来，份数不断的往上加，最后甚至叫到了数百份。3人满眼期待的看着不平凡，这让不平凡略显不自在。你们这样盯着我不好发挥啊。也对也对。吴大憨厚一笑，随后带着2人到了一边玩手机去了。见几人走远后，不平凡立刻用他单身多年的手速，从口袋掏出了一袋小粉末。当初见自己的煎饼果子诱惑力这么大，就想办法搞了点小粉末，想着万一哪天用得上，没想到这么快就用上了。随后拿起小粉末往死放，生怕不能把它们放倒。很快，4份煎饼果子就做好了。至于为什么3个人是4份，煎饼果子来喽！煎饼果子来喽！不平凡拿着煎饼果子朝着吴大3人走去。吴大本来准备打包走的，但是这个味道让他根本等不了。反正大早上的，总不能有什么警察吧？才7点。随后3人直接一口咬下，丰富的口感充斥大脑。3人几乎是同时吃完，然后同时看向了最后一份。3人猛地朝着煎饼果子的方向抓去，只见吴大抢到了煎饼果子，直接华丽的转身一口咬下。靠，不能让！2人发疯似的朝吴大扑去，但是吴大玩了命的跑，期间还疯狂的吃着煎饼果子。吴二和光头吴在后面绝望的追着。不平凡呆愣的看着这3人，不禁有些感叹：这煎饼果子的威力也太大了吧！忽然，只听扑通一声，光头吴便倒在了地上。吴大回过头，想要扶一下光头吴，却也倒在了地上。吴二刚想动身扶起2人，但他的意识也逐渐模糊。就在快要失去意识的时候，突然看到了不平凡笑眯眯的神情，他醒悟了。这煎饼有毒。不平凡看着瘫软的吴家3兄弟，笑着说道：对不起，我是个警察。这煎饼有毒。紧接上集，不平凡抓到吴大3人后，郑海匆匆赶来。郑海刚靠近，便一眼认出了吴大3人。他们3个怎么会跑到这里？不平凡将事情跟郑海描述了一番。郑海听完惊呆了。我们老刑警都抓不到的罪犯，没想到会因为馋煎饼果子跑回来，还被不平凡一个新人抓住了。郑海无比激动，拿起手机一个接着一个的拨通，开始摇人。队长，不至于吧？哈哈哈，小凡啊，你不懂。蜀南县警察局局长办公室。老郑啊，老郑，亏我这么相信你，没想到啊，居然让到嘴边的鸭子飞走了。刘勇无奈的叹了口气。刘勇拿起手机。郑海，这小子不应该在家偷偷哭泣吗？打电话来干什么？刘勇皱着眉接通了电话。哈哈哈，局长，你猜我抓到了什么？你抓到了什么？我抓到罪犯了，哈哈哈。这老伙计是不是脑袋出问题了？刘勇没有在意，敷衍道：啊，好厉害，好厉害！厉害什么？我手下抓的。局长，你快带人过来，快！老郑啊，我被你骗也没什么，你别把自己给带入进去了。没事，到时我跟上级多周旋一下，最多骂骂你而已。此时郑海发过来的一张图片。我操！刘勇猛地站起身来，集合，全军列阵！刘勇大声的喊着，带队火速赶往现场。老郑啊，你做得好啊！局长，这可不是我的功劳，我来的时候吴大3兄弟就已经被小凡给绑好了。刘勇将目光看向不平凡，有些惊讶。不平凡只好将事情经过重复一遍。刘勇听完后一脸懵，就靠这煎饼果子就把罪犯给抓住了。这时一阵刹车声传来，车上下来了几人。马老，您怎么来了？听说吴家3兄弟已经被抓了，特意来看看。是的，已经押上车了，现在在送回警局的路上。你们是怎么抓到罪犯的？吴家3兄弟不是跑了吗？这件事我觉得由小凡来说比较好，毕竟3人都是他抓捕的。不会又要重复一遍吧？不平凡有些无奈，只好再次把今早上的经历重复一遍。众人目瞪口呆的听着，一脸怀疑人生。难道抓人这方面也有新手保护期？见到众人质疑，郑海说道：小凡啊，现在大家都质疑你，这可不好。这样你给大家露一手，不然到时候我帮你要功劳都不好要啊。说完，郑海吞了吞口水。不平凡一愣，确定不是你自己想吃？没问题，煎饼果子马上好。好，我的那份多放鸡柳。不平凡叹了口气。郑海连忙补充道：放心，这次过后绝对不会让你贪煎饼。好。这句话无异于是给不平凡来了一发兴奋剂。终于不用摊饼了，终于可以冲在前方与歹徒正面作战了。区20几份煎饼，天不生我不平凡，煎饼万古如长夜。我来。很快，
20几份煎饼果子做好了，众人一口咬下，一瞬间便俘虏了众人的胃。小凡，如果你在警局食堂工作，吃你的煎饼果子，我能吃一辈子。刘勇赞不绝口，其他人吃完也是纷纷夸赞道。此时众人也理解为什么罪犯会冒着被抓的风险，也要回来吃几份煎饼果子了。郑海哈哈大笑道：“刘局啊，味道怎么样？”“味道非常好，味道非常好。”“那不平凡的这个功劳。”“放心吧，3等功没得跑，到时你们刑侦大队还有个集体3等功。”“那先谢谢局长了。可这次是小凡他一人抓获的，我们没有出什么力，而且这次罪犯这么难抓，省级又这么重视，我觉得小凡应该能拿个2等功。”郑海想给不平凡争取一个2等功，但这却让刘勇有些为难了。老郑啊，我也想啊，但小凡就给罪犯吃了个煎饼果子就抓到了，我不好申请啊。而且小凡一个新人，上来就拿2等功，实在不好往上报啊。这样吧，我个人多给小凡不点奖励。刘勇说的话，郑海也理解。如果是少个胳膊或者见点光之类的，上级出于安慰，来个2等功没啥问题。但不平凡整个过程都太简单了，只是给煎饼果子下个小粉末，就把3人搞定了。郑海也没办法，只能妥协了。不过不平凡也不在意这些，只要抓到罪犯他就满足了。而此时马老皱着眉头，不在意这些，只要抓到罪犯他就满足了。而此时马老皱着眉头说道：“我们一帮老刑警都没抓到的罪犯，偏偏小凡一个人就抓住了，难道就因为小凡身上没什么伤就否定他吗？什么狗屁道理！据我所知，小凡之前没有摊过煎饼，现在却能摊得这么好，他背后付出的汗水与努力，你们知道吗？”众人一时语塞，有些茫然。马老又接着说道：“便衣警察要将自己隐于大众之中，小凡为了融入这个角色，专门把煎饼果子练得比其他摊贩都要熟练，这份努力才是难得可贵的。看看你们其他当便衣的，做的都是一些什么别人一眼就可以看破的那种，这样还当什么便衣？光这份努力你们就难以做到，而且能当着罪犯的面把小粉末混进去，这还要取得罪犯的信任，你们行吗？我觉得小凡值得这个2等功，如果你们不给，我就亲自上报。”不平凡一愣，随后心里有些暖。没错，我就是这样的人。马老冷哼一声，说道：“小凡你很棒，你天生就是做便衣警察的料子。”“什么叫做当便衣的料子？我要冲锋，我要那种拳拳到肉的战斗。”刘勇接着说道：“马老说的是，我一定会向上级好好说明的，一定让小凡拿到2等功。”马老点了点头，便没多说什么。随后李成说道：“小凡，你的煎饼果子真的很好吃，下次来我们顺宇县，带你去玩好玩的。”“老李啊，不会带人家小凡玩你们县的特色产业吧？”“瞎说什么，我是正经人。”几人会心一笑，只有不平凡一头雾水。啥特色项目？李成他们县很奇怪，就是洗脚按摩店特别多，至于里面有啥，你懂的。郑海挤眉弄眼的说着，不平凡瞬间明白了队长的意思。还有这种不法之地，不能忍，有空一定去好好检查一下。小凡，这次你的功劳很大，回去好好休息一下吧，后天再回队里，到时给你安排新的工作。不会又是摊饼果子吧？怎么可能？听到郑海这样保证，不平凡也就放心了。终于可以不用摊饼果子了，终于可以冲到第一线了。我要孤身一人冲入敌方大本营，然后将对方一网打尽。正当不平凡美滋滋幻想的时候，系统又有了新的提示。恭喜宿主抓捕到了吴大、吴二、光头吴，分别奖励警察币90、70、40。不平凡看了看，抽奖需要100系统币，200系统币刚好够抽2次。之前抽到神级煎饼技巧差点让我怀疑人生了，应该只是运气问题吧？没准下一个比较好呢。想到这里，不平凡直接开抽，转盘开始转动。来点跟警察这个职业答辩的吧，来点有用的吧。恭喜宿主获得神级按摩推拿手，你的按摩、推拿、正骨等技巧都是神级的，108是样样精通。恭喜宿主获得让富婆爱上你的100种方法，你身上的每个方面都无比的吸引富婆，富婆会疯狂的爱上你。不平凡愣住了，怎么开出这2个玩意？我他妈一个警察要按摩技术干什么？难道是让我给煎饼按摩吗？而且要富婆爱上我干什么？我可不吃软饭，我不平凡，绝对不会用这2个技能。什么破烂系统，不要也罢。很快，一股暖流淌过全身，各种按摩、推拿、人体穴位等知识涌入不平凡脑海。不平凡只感觉自己手部微微发热。至于另一个技能，不平凡倒是没感觉到有什么变化。照了照镜子，还是那么帅，只不过似乎气质有些不一样了。我造，我什么都造。紧接上集，吴大3人被捕后，不平凡不用再摆摊摊煎饼，而是来到了警局，代替了饭堂阿姨。不是说好不用再摊煎饼的吗？不平凡有些欲哭无泪，警局的大伙则满脸笑容。除了不平凡之外，审讯室里，郑海此时也非常的烦恼。虽然将吴家3兄弟抓住了，但这3人嘴巴出奇的硬，赃物的下落怎么审问都不肯招。光头无事吧？你爷爷在此，你也不想下半辈子在监狱里度过吧？如果坦白从宽的话，那将减轻惩罚。
但如果你们其中有一个人招供，那招供的那个人无罪释放，其他人加重处理。别问了，我是不会说的。你们这些只会用下三滥手段的警察，居然还在煎饼果子里面下药，你们卑鄙，你们无耻！你个小偷还说警察无耻？你们知道吃的煎饼果子突然就晕倒的感受吗？我都来不及回味，搞得我现在都忘记了味道。老郑啊，还有没有什么办法？这样拖下去不是事啊！要不要我请求省级这方面专家支援？这光头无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嘴硬，难道就真的没有办法了吗？郑海一脸沉思，此时江涛走了过来。队长，该吃中午饭了。今天中午吃什么？饼果子啊！突然郑海灵机一动，对江涛说道：“再多拿一份煎饼过来。”不行啦，队长，每人只能限一份，就算你是队长也不例外。我有大用，快去！江涛一愣，也不敢违抗命令，乖乖的再拿了一份煎饼果子过来。吃午饭了？怎么嘛，爷都饿了。呀，你的午餐？光头吴看了眼饭菜，又看了看郑海，怎么，你还想要看着我吃？只见郑海掏出了一份煎饼果子，在光头吴面前晃悠了一下，说道：“我也要吃午饭啊，我们警察也是人。”这熟悉的香味，给我吃一口。郑海没有理会光头吴，悠哉悠哉的吃着，时不时还露出满足的神情，看得光头吴口水直咽。这个薄脆，又香又脆，这个鸡柳鲜嫩多汁，给我吃一口吧，求求了！只见郑海一口吃掉，光头吴双眸顿时失了神，仿佛人生失去了光彩。想吃？想。知道代价是什么吧？郑海似笑非笑的说道。光头吴一脸纠结，内心无比挣扎。等了一会，郑海见光头吴没反应，便拿起第二份煎饼果子。正当他准备咬下的时候，我操，我什么都糟，你给我吃！早这样不就完事了？随后郑海如法炮制的审讯了吴大和吴二，没过多久便得到了赃物的下落。没想到一份煎饼果子比我审讯这么多天都有用，这倒是奇怪。最坚定的居然是光头吴，吴大、吴二刚看到煎饼就忍不住招了。明明这两人看起来不像是很喜欢吃煎饼果子的人啊！郑海不禁轻笑道：“这不平凡确实是个人才，得好好利用一下。”此时电话声响起，郑海一看是顺玉县刑侦大队的队长黄宇。顺玉县和蜀南县关系不错，这次各县帮忙，顺玉县也是最为积极的。但他们顺玉县也不知道怎么的，可能因为当地的人欲火太大了，洗脚城、按摩店一大堆，关键是还极其的不正经，扎根数十年，如同野草一样烧也烧不尽。最关键的就是每次他们有所行动，这些人就如同预知了一样，很难不让人怀疑警局里有内鬼。郑海接通了电话：“喂，老黄，不扫黄，打电话给我干啥？”“哈，这不是有件事想要老哥您帮忙吗？”“需要我怎么帮忙？我也不懂扫黄啊。”“我和上级汇报了，这次准备秘密召集各县的卧底人才，想办法潜入禁区。这次行动，我们县只有我和我们局长知道，希望你也能保密，不要将此次行动泄露。”“好的，我安排一下人手，到时告诉你名单。”“好的，到时联系。”挂断电话，郑海便跟刘勇汇报了这两件事，随后把江涛叫了过来，并且希望此事交给江涛来做。江涛犹豫后说道：“队长，这件事情我有些难以胜任了，扫黄我是一窍不通了。”“老江，队里那么多人，唯独你更加的机敏，更加的懂得变通，智商高，实力强，而且这次行动的情报都收集好了，并不需要做什么，很轻松的。”“但是队长，你也知道的，我这个人别的优点没有，就一个老实。洗脚城这些地方我去都没去过，我怕一去就露馅。”郑海鄙夷的看了一眼江涛：“都这么多年了，还跟我玩这套？说吧，什么条件？”“嘿嘿，就是这件事之后可以要1周休假吗？”郑海冷哼一声说道：“直接跟我说就行了，批了。”“好。”江涛满意的点了点头。此时不平凡匆匆赶来：“队长，啥时候有任务啊？我真的不能摊饼果子了。”“小凡啊，你不想摊饼果子了是吧？”郑海邪魅一笑，不平凡见状有种不祥的预感。“啊，或许，也许，可能摊饼果子也不错。”不平凡刚想要逃跑，郑海却先一步抓住了他。“小凡，我还有一件重要的事情交给你。”“什么事？”“去往顺玉县的路上。”“我只不过是不想摊煎饼果子，我有什么错？还给我安排去洗浴中心这些地方。我这么一个根正苗红的大好青年，怎么能去这种地方呢？”不平凡叹了口气，抽到的按摩推拿技巧，以为怎么都用不上呢，没想到这马上就要用上了。小伙子，别愁眉苦脸的了。这次倒是还好，只不过不能大展身手一打十，有些遗憾罢了。一打十，电影看多了吧？在我们这里可不搞这种个人英雄主义，我们是一个集体，每个职位都是不可缺的存在。你年轻气盛，我理解，但是要记住你现在是什么职位。队长也是为了磨练你，想用刑栽培你。你想想，新人也不少，为什么就让你来？还不是因为你的表现亮眼，所以才让你再来这里。
要是你完成的出色，估计就直接升职喽。领导都是这样，想要提拔一个人的时候，都会先打压一下，美其名曰磨练。只要你扛住了，那你就起飞了。江涛也就震惊了一会，随后又挤眉弄眼的说道：“放心吧，你要是卧底进去，动手的机会可不少。以你这跟我不分上下的相貌，到时不知道多少富婆喜欢。像这些地方，富婆可不少。要是看上你，你下半辈子就不愁喽。”不平凡苦笑道：“还是算了吧，富婆我可顶不住，还是老老实实当警察吧。”哈哈哈，你还真想呢？你小子还想被富婆看上？差得远呢，至少也得有你涛哥年轻时1半的颜值才可以。不平凡上下打量着江涛，这油腻的面庞，这发福的身躯，他是怎么做到这么自信的？紧接上集，不平凡接到卧底扫黄任务，与前辈江涛携手出击。顺玉县某处隐蔽的出租屋里，老江、老李啊，你也在这里？这个行动不是只有你们县的队长和局长知道吗？你们来的有点晚啊。黄队长之所以把老李叫来，是因为这小子有经验，昨天才从那个洗浴中心里跑出来。老李嘴巴这是怎么了？这个嘛，我不好说，到时候你自然会知道的。江涛沉思片刻，似乎懂了些什么，随后黄宇说道：“我们县的情况你们应该也有所了解，黄色产业在我县遍地开花。经过我们不断的调查，终于发现这一切的幕后主使人就是我们县青宝阁的老板。而叫你们来的任务就是想办法潜入进去，然后找到他们的卖黄的证据，最后以雷霆手段一并铲除。你们先安顿一下吧，明天再给你们安排任务。”好的，黄队长。简单交谈几句后，不平凡两人便先行离开了。队长，你觉得这次行动能成功吗？不好说，就连你好不容易潜入进去都败下阵来。那为什么还让他们进去？多试试嘛，也不是都一定会像你一样碰到那个女人。说到这里，李成的面色变得难看了起来。好了，要不是你是我们警局中比较帅的一位，人家估计都看不上。先休息一下吧，晚点还有其他县的人来呢。好的，队长。涛哥，我们现在去哪？我们先去青宝阁探探情报。可黄队长不是让我们先去休息吗？人要学会变通。青宝阁我来之前也打听过，是挺有名气的存在。别人有的服务他们都有，别人没有的他们也有。据说里面的女技师个个颜值都是7分往上，服务还好。对此我保有怀疑。作为有正义感的老实人，必须要去验证一下到底是不是真的。是吗？黄队长不是说这洗浴中心很不正经吗？请你不要戴着有色眼镜来看待，我这是为了任务牺牲自己。我平时才不会去这种地方，一点都不了解。但因为这次任务很重要，所以才特地了解的。我们想要潜入进去获得情报，那估计就只能当技师啥的了。所以我们要先当客人，才能知道客人要什么，这样我们才能更好的服务好客人，才能把这份工作刚好，才能取得那些人的信任。这一切都是为了任务。不一会儿，两人就抵达了青宝阁。刚进门，便有人迎了上来。您好，欢迎光临，先生，请问是2位吗？不平凡刚想回答，江涛抢先开口了。你这边有什么服务？我们是顺义县最大的洗浴中心，按摩、推拿、泡澡、足疗、汗蒸等等，只要你想的项目，这里都有哦。说完，还朝着不平凡抛了个媚眼。这都不是暗示了吧？直接明示算了。男宾2位，快下来啊！咋那么呆？只见江涛猛地扎进热水池里，一脸放松。而不平凡是第一次来这个地方，对于这些还是很陌生的。我记得涛哥也是南方的，按理说也是没有搓澡之类的习惯的吧？为什么涛哥的表现这么自由自在，跟回到家一样？难道涛哥经常来这种地方？作为警察，怎么能这样呢？真羡慕，不对，真可恶。不平凡在内心狠狠地痛批着江涛，但身体还是老老实实的跟着江涛下了池子，学着江涛的模样泡起澡来。涛哥，话说这个青宝阁看起来还是挺正经的呀，也不像是干那种事情的呀。凡事不能看表面，很多店都这样，表面看上去光鲜亮丽，背地里干啥够当谁知道呢？虽然没有直接问我们，但是一般这种大店为了防止被抓，都是有固定人群以及一些暗号什么的。而我们的任务就是找到这些固定人群的名单，也就是所谓的会员，找到他们做那种事情的证据就可以了。这样啊，那我们泡完要干什么？怎么想让我带你体验体验项目吗？不了，我洁身自好，正人君子。哈哈哈，开玩笑的。泡完后我们再去泡脚吧。没过多久，江涛带不平凡来到暗角的地方，找了一个空的包厢，脱掉拖鞋，舒服的躺在椅子上，而不平凡也有样学样的躺了起来。不平凡嗅了嗅鼻子，豪哥，你说这洗浴中心也会泡酸菜吗？怎么会？那这……不平凡皱了皱眉，然后视线瞄向了江涛的脚。怎么有人泡了澡还有脚臭的呀？不平凡很是无奈，想到自己刚刚还和江涛泡一个池子，顿时感觉浑身有些不干净。怎么了？江涛疑惑地问道。没事，就是挤在一起有些热。
不平凡随便找了个理由搪塞过去，而江涛也没有怀疑什么。不一会儿，房间内来了2位女生。你好，31号技师为您服务。您好，32号技师为您服务。开始吧。郑海闭上眼睛，有些享受。不平凡则默默地掏出一个口罩戴上，略显同情地看向了31号技师。只见2位技师刚坐到小板凳上，一股腐烂的酸菜味就飘了过来。什么味道？31号技师有些不解，有些疑惑这个味道从哪里传来的，然后拿起了江涛的脚，稍微靠近地闻了闻。江涛看着眼前的情景，一头雾水。咋了？怎么回事？什么味道？咋了？怎么回事？是想到什么伤心的事情吗？有啥伤心的事情跟哥说，别怕，有哥在。哥，就是你这个胃有些辣耶。如果你受不了的话，你可以叫其他人来。没事的哥，我们这里可是专业足疗，这么多年了，什么脚没按过。说完，31号技师便拿出口罩戴上，但江涛的脚气自带穿甲，尽管他已经戴了20个口罩了，终究还是抵挡不住江涛的魔法攻击。哥，对不起，这位实在是太大了，我按不了。江涛略显尴尬地看着不平凡，又看了看32号技师。哥，对不起，我也按不了。不平凡一脸懵，咋我的技师也跑了？这2人职业素养不行，这点位就受不了了。看来这家洗浴中心也不是很行嘛。没事，哥再叫几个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根本不是人家职业素养有问题呢？您好，16号技师为您服务。您好，28号技师为您服务。您好，39号技师为您服务。涛哥，要不我们先走吧，体验体验别的项目。啊，行，这里按脚没啥意思。就在2人站起身来，刚准备离开的时候，此时一位肤白貌美、大长腿的美女走了进来，而且因为服饰有些不同的关系，所以有些好奇地看向江涛、不平凡2人。2人愣了一下。您好，41号技师为您服务。您好，42号技师为您服务。你小子还说是正人君子，你不也说你是老师吗？你小子，我明确的要求的是女技师，怎么安排2个男的？美女看了眼一脸油腻的江涛，又看了眼眉清目秀的不平凡，指了指不平凡说道：“你来帮我按腿吧。”啊，那我呢？你呀，你在旁边看着吧。他不就是站着年轻吗？要是我年轻点，肯定选的是我。只听美女一个销魂的叫声，顿时令整个房间气氛微妙。我还啥都没干呢，就只是把手放在了你的小腿上而已。美女红着脸说道：“你继续，不用在意我。”不平凡这才敢继续操作。美女的名字叫林雪，家里有一点小钱，而今日就是特地跑出来玩耍，来体验一下南方人没有试过的洗浴中心。不得不说，美女的腿确实漂亮，又长又直，还很白，看着就非常的细腻。而因为有神级按摩推拿手技能的加持，在不平凡看见这个腿的时候，脑海中就已经浮现出了各种穴位，什么穴位按起来舒服，按的时候要用什么力道，他都一清二楚。但是不知道是因为这个神级按摩推拿手太强了，还是这位美女太敏感了，以至于不平凡还没用出全部功力，美女就开始哼唧哼唧的，全身还有些颤抖。天呐，我发誓这辈子就没有这么舒服过，眼前这个技师的手法简直绝了，难道说这就是按脚的快乐吗？突然，房间内又进来了3名女子，是真正的技师来了。你好，6号技师为您服务。你好，15号技师为您服务。你好，36号技师为您服务。3名技师见此情景，有些不知所措，还以为是来错了房间。只见不平凡和江涛一个箭步回到了自己的位置上。哎，哥，有话。哎呀，居然还有话，没注意到。好大的话。画的贼好。2人一番尬聊，反而让气氛更加尴尬了。这时候林雪才反应了过来，原来这2人跟他一样是来按脚的，根本就不是什么41号技师和42号技师。而且最让林雪感到气愤的是，现在这个技师按的还不如不平凡按的。你个专业技师按的，还不如一个来按脚的人按的，根本没有刚刚那种飘飘欲仙的感觉。这让林雪非常的不爽，起身就走到了江涛的面前。而此时江涛正在享受着呢，好不容易有个技师能忍受一下他的脚臭了，一抬头便看到长腿美女走到他面前。这是想要加我的联系方式吗？看来哥的魅力还真是大啊。果然，像不平凡那种也就第一眼看着不错，哪有我这种成熟男人有魅力？哥的帅气无人能挡，可惜哥是有家室的人，我可不能同意。臭流氓，多大的人了，还干这种猥琐的事情？嘿！林雪转身离去，房间内几人一脸懵地看着江涛。不是，你们听我解释，不是你们想的那样的。
小丑就算了，没想到心更臭，一股酸菜味，嘿，恶心！江涛愣住了，眼睁睁地看着3名技师离去。这下好了，我在这个青宝阁的名声绝对是完蛋了。还好我不在这个顺玉县生活，不然人生也跟着完蛋了。就在江涛欲哭无泪的时候，又一位技师走了进来，江涛眼前一亮。虽然心很受伤，但是如果按脚安慰一下我也不是不可以。然而这位技师根本没有理会江涛，目光直接锁定了不平凡。不平凡，这次轮到不平凡一脸懵了。你是？不平凡，你是？是我呀，你高中同学刘小琴啊。刘小琴，我们班的那个班花刘小琴。咋，你们认识？江涛不解地看着两人。我高中的班花。什么班花？是那些人瞎起哄的。刘小琴随意摆了摆手，对这个称号一点也不在意。不平凡看着他，内心满是疑惑。明明刘小琴当初成绩挺不错的呀，考的大学也不错，咋就在这里工作了？然而还没等不平凡发问，刘小琴就率先发话了。哎呦，不平凡，我记得以前你是个很老实，一心只想当警察的人，怎么还会来这种地方？不平凡被问住了。我就是来按个脚。这是正经按脚的地方吗？别以为我不知道。好啊，不平凡，我看错你了。本来高中对你还有些好感的，没想到你居然来这种地方，下流。不是，我就来按个脚，没想别的呀。不平凡很冤枉，毕竟这个场合和老同学撞见，实在是太尴尬了。所以刘小琴先发制人，打断不平凡的思维，将对话节奏掌握在自己的手里。哼，谁信？算了，既然都是熟人，那我也不多说什么了。按完摩记得报我的号数，25号，给个好评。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说完，刘小琴就匆匆的准备走了。不平凡虽然有些懵，但还是迅速反应了过来，一把抓住了刘小琴的手臂。刘小琴内心咯噔一下。不平凡，你放开，别这样，我真的有事。小琴，你也不想你在这里工作的事情被同学们知道吧？刘小琴震惊地看着不平凡，而江涛对不平凡顿时是肃然起敬。还是你小子玩的花？你想干嘛？千万别说，让我干什么都行，千万不能跟其他人说这件事。不平凡看着态度瞬间转变的刘小琴，不禁感到一阵索然无味。我还是喜欢你刚刚那桀骜不驯的样子。放心吧，我不会说，只不过嘛，你要帮我一件事。什么事？刘小琴变得有些紧张，但看到不平凡帅气的脸，内心有了些许安慰。那种事的话，也不是不可以。你先去工作吧，具体什么事情等你下班后联系。行，你可千万不能和别人说我在这里工作呀，我也是迫不得已的。刘小琴拍了拍不平凡的胸膛。只要你不跟别人说，什么要求都可以哦。随后刘小琴便转身离去，这让江涛看得目瞪口呆。你小子看起来一脸老实样，没想到玩的比我还花，居然喜欢玩这套，真羡慕。不对，真可恶。你误会了。误会？你小子把握了他的把柄，想干啥谁不知道。刘小琴不是在这里工作吗？我是想着可以利用她来潜入这个青宝阁。真别骂。江涛质疑地看着不平凡。这有啥好骗你的？真不干那种事。行，哥勉强相信你。闲聊几句，两人继续在青宝阁游玩了一番，对整个青宝阁有个大致的了解后，不知不觉中已经到了深夜。我还以为你会定位置到宾馆呢。在你眼中我就是那样的人吗？刘小琴瞥了一眼不平凡，说吧，叫我来什么事？其实这次找你来，主要还是因为想让你帮我，还有我表叔介绍进去当个技师。不平凡转头看向江涛，原本想说表哥的，但是看到江涛的脸，还是选择了表叔。我记得你不是考了警校吗？怎么还想着进这里面？嗨，考上归考上，但是不代表出来就得干这方面的事情。咋，没给你分配上？毕业的时候因为酒驾，政审没有过。刘小琴无语地看着不平凡。总之这些年一直都在为成为警察而努力，根本没有其他技能。前不久我还去摊煎饼果子了，然而生意惨淡，也就没干了。说着，不平凡还掏出了他摊煎饼果子的照片，这让原本不相信的刘小琴见到照片后有了些许半信半疑。不平凡接着说道：然后听说顺玉县这边按摩店、足疗店很多，恰巧我对人体穴位比较熟悉，学过一些按摩，所以想来试试。今天之所以来青宝阁，就是去看看工作环境怎么样。你的经历还是蛮精彩的。嗨，为了生活嘛，你不也是？行，明天来找我吧，我给你介绍进去。不过先说好，能不能进我管不了，还是得靠你们自己。而且青宝阁可不是什么正经的地方。细说哪里不正经？或许你们来这个县的时候就应该发现了，这里的小卡片之类的非常多，因为这个县那种服务特别多，其中就是青宝阁做的最大。不过也不是什么人都能在青宝阁体验特殊服务的，只有有钱且在这里办理了会员的人才能体验到，而普通人来的话，也就和普通的洗浴中心没什么区别。所以我们技师也分两种，一种是为普通人服务的普通技师，另外一种是为会员服务的会员技师。
而会员技师最重要的自然就是要有颜值，还有身材。说着，刘晓晴打量了一下不平凡，又打量了一下江涛。这一点你是没啥问题，不过你的表叔就……我咋就躺着也中枪呢？没事，我表叔不在意这些，只要有份工作就可以了。我们这里的会员技师最赚钱了，单单是那些有钱人给的小费都很多。那你现在是会员技师吗？我现在还不算，虽然会员技师只对颜值还有身材有要求，但按摩技术方面也要懂点，而且那些方面也……刘晓晴没有说下去，不平凡也有些明悟了。这个庆宝哥果然不是什么正经地方。而且我刚来没多久，自然不可能让我成为会员技师接触那些有钱人，所以如果你想成为会员技师，那也需要时间，他们会对你进行考核的。这样啊？不平凡沉思片刻，普通会员肯定是不行的，如果要搞到会员名单以及这方面的证据，那还是要成为会员技师，那才能接触到。那具体要怎么成为会员技师？那你可得准备好了。你要知道，来这种地方的可不是只有男的，女的也不少，那种玩的才花。啊，没事。其实没那么复杂，就单纯的看脸。不过刚进来只能当普通的技师，让你先熟悉一下，按摩手艺熟练的话，就会快很多。我就是不怎么会按摩。那没问题。你确定你会按摩？放心吧，懂着呢。我可是有手艺传承的，100年前乾隆来巡游的时候，就在我家按过摩。希望你是。那该了解的也了解的差不多了，先回去休息吧，明天再联系。哦，对了，以你的颜值，就算不会按摩，应该也能录取，但你表叔就得靠自己了。我咋又中枪了呢？来吧，宝贝。不要。你们进去的时候说话注意点，如果惹到李妈不开心，就算你长得帅，那也没办法了。李妈是谁？李妈全名叫李花，不过我们一般都叫她李妈，她是负责管我们这些技师的。这叫法咋像古代青楼的那些老丫呢？这样啊，那她有什么喜好吗？怎么，你想讨好她？哈哈，提前了解一下，以防万一嘛。我也刚来没多久，喜好这些我还真的不了解，但你们了解这些也没有用，因为我感觉你们过不了面试。为什么？是李妈很严格吗？不是李妈太严格，而是我怕你们看到她就想跑。陶兵，不可能。别的不说，我江涛最不怕的就是困难，无论出什么难题，我都会一一攻破的。哼，希望等下你也能够这么自信。刘晓晴没有再多说，敲了敲门，进来。一个粗犷的女声传来。不平凡和江涛对视一眼，有种不好的预感。这是李妈，估计是，这起码有200斤吧。你们现在想逃跑还来得及。前不久也有个人来面试，就是李妈面试的，具体干了些什么我也不好说，但那个人是一路吐着回去的。不平凡和江涛对视一眼，瞬间明了，这个人应该就是李成吧？好家伙，难怪嘴巴那么红呢。老李真勇士，这都能下得去嘴。两人内心不禁感到敬佩。放心吧，我表叔最喜欢开坦克了，就好李妈这口。没想到你表叔的口味，厉害。既然你们觉得没问题，那就行，等下可别逃跑哦。刘晓晴没多说什么，直接朝李花走去。而此时江涛无法再淡定了。我去，小凡，这个我是真顶不住啊！要不我们撤的，不当技师了，当清洁工吧。我扫厕所一流啊！陶哥，开工哪有回头箭？为了任务，我们不得不做出一些牺牲。小凡啊，你老实告诉哥，你是不是就喜欢这样的？怎么可能？就在江涛准备再质问几句的时候，沙发上的李花将视线转移了过来。小晴，这就是你说的那2个想当技师的亲戚？没错，他俩失业了，然后最近手里缺钱，刚好又会按摩，所以才来投奔我的。刘晓晴伸手指向不平凡，这位叫不平凡。这个好，这个好。李花神情非常满意，一旁的江涛见状，顿时松了一口气。小凡啊，不是你哥不想跟你共患难，主要是这个坦克喜欢你，对我不感兴趣啊。哎，这次行动只能靠你了，我真的是太难过了，哈哈哈。江涛嘴都要笑得裂开了，而此时刘晓晴又指了指江涛，介绍道：“他叫江涛，是不平凡的表叔。”这个更好，这个更好，性感的胡茬，油腻的大肚皮，好好好。李花猛地站起身，对着江涛一番仔细打量，吓得江涛急忙跑到了不平凡身后。这是看上我哪点啊？我改佛改还不行吗？今年多大了？奔50了。江涛慌忙回答道，将自己的年龄说大了一些。谁曾想李花不按套路出牌。好，年龄大才好。
小晴，你介绍的不错，这2个的质量很可以，人头费肯定少不了你的，哈哈哈。刘晓晴愣住了，没想到李妈的口味这么奇葩，这么帅的不平凡晾在一边，居然看上了江涛这个油腻大叔。好的，李妈，那我带他们签合同，然后熟悉一下。慢着，我先试试技术具体怎么样先。特别是这个江涛，很有韵味，我很喜欢。涛哥，保重。小凡，我待你不薄吧？涛哥，放心吧，除了我没人会知道的。将来你走之后，你的妻子我养。你他妈！算了，还是先尝尝小鲜肉吧，叫不平凡是吧？先让我试试你的技术怎么样吧。原本还幸灾乐祸的不平凡，笑容瞬间僵硬了下来。此时江涛笑得嘴都要裂开。小凡，加油！除了我之外，没人会知道的。这次之后，你就是我的神。涛哥，你……不平凡心态瞬间爆炸了。原本以为只有江涛，没想到下一秒就轮到他自己。此时他也只能咬着牙踏出第一步了。毕竟是为了完成任务，一切都值得。李花搓了搓手，朝不平凡走去，期间还不忘朝着江涛抛个媚眼，这不禁让江涛打了个冷战，都想立马转身逃跑。不平凡很是绝望，就在他心里想着怎么才能混过去的时候，突然一道女声响起：“慢着！”李花愣住了，众人这才注意到，原来这个房间还有其他人。这个人是？这个人我不太熟悉，好像是叫罗青青，我们一般都叫她罗姐，具体身份就不知道了。不平凡陷入沉思，顿时打量起了眼前这个女人。李花恭敬地问道：“罗姐，怎么了吗？”这个人我亲自来测试。罗姐，这不太好吧？怎么，我的话不起作用？当然不是啊，罗姐，就是你这样，我不好和老板交代啊。呵呵，管那个老家伙干嘛？玩的比我花多了，而且我和朱云的事，你以为他不知道？好了，这个人我要定了，你就别管了，出了什么事我承担。李花妥协了，有些恋恋不舍地看向不平凡，吓得不平凡连忙跑到了罗青青的身后。跟我来。罗青青招了招手，走了出去。不平凡紧随其后，期间还不忘转过头给江涛加油。短短几分钟，江涛人生就经历了大起大落。看着不平凡离去的背影，江涛的心里别提有多绝望了。这下铁定完蛋了。江涛用乞求的眼神看向刘晓晴，希望对方想想办法解救一下。然而刘晓晴却非常自觉地走出办公室，关上了门。江涛的希望也随着关门声而消失殆尽。来吧，宝贝。不要。愣着干嘛？去洗澡啊！啊，不太好吧？都这时候了，还装什么矜持？不平凡尴尬地点了点头，说道：“我觉得我的按摩技术更加有说服力。”就你。罗青青不屑地笑了笑。算了吧你只要好好服侍我，帮你入职，而且薪水比别人高得多。我真不是那样的人，我只干正经的。干正经的，你来我这里干啥？罗青青很无语，但是不平凡的脸蛋又莫名的很吸引她，让她有种着迷的感觉，所以强忍着耐心继续说道：“行吧，先不说这些，我们聊聊别的吧。你叫什么？我叫不平凡。怎么想着来当技师？小时候就跟爷爷学过按摩，最近失业了，所以才想着干这个的。那你知道我这里的会员技师主要是干什么的吗？知道，就是给会员按摩的吗？猜对一半，会员技师可不只是按摩的哦。这躁动的小手让慌得一批的不平凡连忙扯开话题。差点忘记问了，就是罗姐，你到底啥身份啊？我看你妈都对你这么恭敬。我是青宝阁老板的女人。不平凡内心一震，眼前这人居然是青宝阁老板的女人，居然还这样诱惑我。罗青青轻笑道：“怕什么？我都没怕，放心吧。我们虽然名义上是夫妻，但实际上早就是各玩各的了。而且这个青宝阁可不是只有他一个人说了算。”这样吗？不平凡尴尬一笑，这个女人居然能在青宝阁说上话，那我这也算是攀上青宝阁的高层了吧？没想到让富婆爱上你的100种方法，这个技能这么有用，直接拿捏住了罗青青。昨天按脚的那个女的应该也是个富婆，不然不至于对我那么着迷。而那个李花估计就是资产不够，还到不了系统评判成为富婆的标准。好了，也了解的差不多了，该办正事了。只见罗青青一把将不平凡扑倒，将手按在不平凡身上，这让不平凡吓了一跳，下意识地将对方推开。罗姐，等等，我第一次，让我适应一下吧。不平凡内心一叹，还是走到这一步了吗？事到如今，那就只能硬着头皮上了。来吧，不要因为我是一朵娇花就怜悯我。罗青青大声喊着，而不平凡的嘴角略微抽搐。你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大声点。我准备好了。好，那你先闭眼睛。闭眼睛。没错，你不相信我吗？好。罗青青缓缓闭上了眼睛。你捏我脚干什么？不平凡趁罗青青还没反应过来，连忙火力全开的按起脚来。
罗青青有些懵，下意识想要收回，刚想要大喊，但是却突然发现脚上传来一种异样的感觉，舒服感觉的直通大脑，顿时让他有些沉迷。罗青青情不自禁的叫了出来，声音之大，直接惊动了外面的江涛与李花。好家伙，现在的小年轻玩的都这么花了吗？这也太猛了吧！听得李花顿时来了感觉，连忙看向江涛，抛了个媚眼：“宝贝，我也要。”而房间里面，不平凡看着床上一直在喘息的罗青青，不屑一笑：“老板的女人还不是拜倒在了我的手下？神级按摩推拿手，真的厉害。怎么样，哥的技术？哥哥的手艺好棒，我好喜欢。喜欢就行。那我现在可以当技师了吗？你这技术完全是可以当我们青宝阁的王牌技师了。不过吗，我想让你成为我的专属技师。罗姐，谢谢你的喜欢和欣赏，但我不想这样。也许你不了解我，我不想成为别人的专属，因为感觉这样自由就被限制了。如果罗姐坚持，那我就去别的地方吧。不平凡来了招欲擒故纵，起身就朝着外面走去。罗青青见状，连忙拉住他，说道：“等等，我不限制你的自由，可以不？”不平凡微微一笑，果然还是败在了我的手下吗？不平凡的手法很让罗青青着迷，他发誓这辈子都没有过这么舒服的体验，而且这种长得帅、技术还好的不可多得。这样吧，你现在是我们青宝阁的会员技师了，工资可以是其他会员技师的2倍，而且收的小费可以你7我3，但我只有一个要求，那就是每隔3天要给我按1次摩。没问题。不平凡连忙答应了下来，这样我就可以接触到那些富豪会员了。以我的按摩技术，只要成为青宝阁的招牌，那我在青宝阁的话语权就会大很多，权力大了，收集扫黄证据就更容易了。不平凡嘴角不禁勾勒了一个笑容。行，事情就这样定下来了。好，那就谢谢罗姐了。不平凡刚准备走，罗青青见状说道：“这才几点，晚点再走吗？确定不再玩完？不只是按摩哦。”不了吧，我还年轻，要节制。按脚需要节制。按脚怎么了？按脚也是很累的好不好？需要耗费大量的精力还有气力，不然怎么让你那么舒服？那你一定要好好休息哦，你的手可不能累坏了。罗青青的这个反应，直接给不平凡整不会了。走吧，我送你。怎么感觉怪怪的？怎么感觉像吃软饭的小白脸一样？而且这个罗青青还是青宝阁老板的女人，没想到曹贼竟是我自己。涛哥就是涛哥，居然能坚持这么久，英雄。看样子好像还没发生什么不好的事情，毕竟是自己的前辈。要是发生了什么事情，我会笑啊，不，我会愧疚一辈子的。罗姐，感觉怎么样？伺候的舒服吗？好的很。李花猥琐地看向了不平凡，让不平凡感到一阵恶寒。要是再用这种眼神看他，或者对他有什么想法，那你这个职位就没有要的必要了。好的，罗姐。李花连忙收起了目光。没想到不平凡在罗青青心中的地位那么高，这不平凡到底用了什么手段？不平凡这小子这么有一手，不愧有我年轻的几分功力。罗姐，那我给不平凡弄个合同。不过工资的话要比普通的会员技师高2倍，而且小费3-7分，我们3，他7。李花惊讶地看着不平凡，这个待遇都快跟头牌差不多了，这才刚入职啊。就按我说的办，明天他入职，先让他熟悉一下，还有一些会员技师该会的东西。好了，我先送他出去。说完，罗青青就带着不平凡准备离开。李花点了点头，然后就继续翻身回床。江涛一脸慌张地看向了不平凡，疯狂地眨眼睛传递信息。不平凡自然也注意到，停下了脚步。兄威，速救！事成，饭，兄请。让我表叔跟我们一起走吧。李花还没测试他合不合格，而且我不想让他打扰到我俩的2人世界。哈，如果我表叔不合格呢？是不是我表叔就不能当技师了？不是这样的，你表叔肯定能加入我们青宝阁的。那还测什么？跟我们一起走吧。罗青青看了一眼江涛，行，那不用考验了，直接跟我们走吧。李花，你也去准备一份他的合同。好的，罗姐。李花脸色非常不好，她还没尝到江涛的滋味呢，都马上进入正题了，但也只能点头答应。小宝贝，你迟早是我的，跑不掉的。李花看着3个人的背影，脸色非常阴沉。而江涛出了门之后，这才松了一口气。你小子可以啊，这条大腿都给你抱上了，真羡慕。一言难尽。不平凡苦笑了一下，他也不知道这个罗青青为什么就这么听话，不过也无所谓，反正他待在这里的时间也不会很长。突然，一道骚里骚气的声音传来：“罗姐，你旁边的那个坏男人是谁？”不平凡不确定眼前这个人是不是男的，只见男人委屈的说道：“罗姐，你说话，罗姐，这是谁啊？”朱云，别闹，我还有事，别烦着我。
说着就直接带着不平凡走了出去。那个人是谁？哼，怎么了？吃醋了吗？不平凡很无语。谁他妈吃那玩意醋啊？没，只是好奇，随便问问。哼，那个人叫朱云，因为是我们青宝阁的头牌，所以我跟他关系比较好，仅此而已。男的？6。不平凡有些恶寒，想到刚刚朱云那模样，居然还是头牌，这也太恶心了吧！要不要这么娘啊？不平凡瞬间感觉自己的三观被颠覆。为了任务，人。哟，我的宝贝怎么了？你知道跟在罗姐身边的那个男的是谁吗？你碰到他们了吗？啊，他们还很亲密的挽着手，而且罗姐对我还爱答不理的，摆明了就是想要气我。哼，那个男的叫不平凡，是新来的技师。什么？新来的？新来的就敢和罗姐这么亲密？朱云眼神满是怨恨。你可别有什么歪主意，罗姐对他可好了，给他的待遇跟你差不多。待遇居然和我差不多，我可是我们青宝阁的头牌，凭什么一个新来待遇跟我一样？也不知道那个不平凡给罗姐灌了什么迷魂汤，不仅对她好，还很顺从。说到这里，连李花也满脸不爽，主要是到手的江涛飞了，而且还不准他染指不平凡，明明朱云都给。好了，不说这些了，我们赶紧办正事吧。李花有些慌张，但罗青青并没有在意，只是有些嫌弃的看着两个人，然后朝自己的房间走去。罗姐，怎么了？你怎么对那个不平凡这么顺从？顺从，以后我会让他100倍返还给我的。您的意思是？哼，长短而已。现在这些男的不就是喜欢顺从他的女子吗？把他捧得高高的，让他离不开我，那不就是为我所用？对付这种小鲜肉，急不得，慢慢来，慢慢享受才有意思。厉害啊！拿捏男人这块，还得是罗姐您。那当然，哈哈哈。画面来到不平凡这边，江涛回想今天的经历，内心惆怅无比。说吧，您那边到底怎么回事？她是青宝阁老板的女人，那你还敢泡她？互相混了。这个女人在青宝阁也是高层，只要先接近她，那我就有更多机会接触到那些富豪会员，收集扫黄证据就更容易了。这个确实。那为啥对你那么顺从？你说啥就是啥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你包养的呢。你不会在里面给他做了一套煎饼果子吧？这我哪知道，我就进去给他按了一个脚，就变成这样了。管他呢，反正已经混进来了，收集情报就简单多了。也对，不过千万别让我遇见那个李花了，简直是太恐怖了。你还笑？哈，要不是罗青青那个女人给你带走了，那选的人就是你了。最关键的是，罗青青身材还好，还是人妻。真的只是按了个脚？按脚能按出那种声音，你当我没按过脚？总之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是清白的。啊，对对对。涛哥，现在罗青青可是听我的，只要我说一下，你以后的任务可就是和李花作伴了。别啊，凡哥，你才是哥，你说什么都对，请你千万不要这样做。行，那去吃饭吧，你请客。哈，欺负老实人。紧接上集，不平凡和江涛两人在青宝阁面试成功之后，第二天一早，两人便来到了青宝阁。恭喜你们成功入职了呀！嗨，轻轻松松。你表叔没事吧？我表叔可不是一般人，都说了他最喜欢的就是李妈这款，昨天他跟我吹嘘说还想要呢。这个口味确实不是一般人。刘晓晴对江涛肃然起敬，连忙打招呼道：“早上好啊，江叔。”你好，你好，你们刚刚在聊什么？没什么，在和小凡聊合同的事情呢。那这是你们的合同，没有啥问题就签了吧，然后我带你们过去。不平凡两人仔细看了看合同，确认没有啥问题之后就直接签了。跟我来吧，带你们熟悉一下。好。这是我们青宝阁员工休息的地方，左边501到505是男会员技师的休息室，右边506到510是女会员技师的休息室，而右边那个最大的房间是普通技师的休息室，至于左边那个最大的房间就是会员技师的公共休息室了。注意看，别走错了。不平凡和江涛连忙点了点头。看来这个会员技师待遇就是不一样啊，居然有这么多房间。我先带江叔去普通技师休息室吧，进去后会有人教你的。好的。江涛自信的点了点头。怎么说也是在网上好好学习了一下按摩，以我现在的水平，按的肯定很舒服。最关键的是，在这里就不用碰见李花那个坦克了。想到这里，江涛脸上就不禁浮现出了笑容，看得不平凡一阵莫名其妙。不就是当技师吗？这么兴奋？不过不平凡也没在意。走吧，你要去的就是那个公共休息室，至于我就不去了。我送合同给李妈，会员技师的地方我也没去过，到时里面也是有人教你的。说完，刘晓晴就准备转身走了。等等，
你还没说会员技师要学什么？学什么？刘晓晴想了一下，具体的我也不是很知晓，因为有些隐蔽。不过嘛，听说是要教你怎么讨好那些会员。讨好啊，那还行。不平凡松了一口气。会员技师也没有很难吗？讨好听说不只是口头上的讨好，身体上也要让人家满意的。而且那些会员也蛮苛刻的，而且他没要你停你不准停，他要你干啥你就得干啥。不平凡的脸瞬间僵住了。本以为这种剧情只会在那种小网站上看到的，但是没想到现实还真有。喜欢叫男技师的，并不是只有女会员，也有不少男会员喜欢叫男技师。而且听说不少人当会员技师不到1个月后就疯了。加油！看着刘晓晴离去的背影，不平凡欲哭无泪。虽然来之前就有心理准备，但直到听到刘晓晴的话，这才知道这会员技师真不是一般人能当的呀。不平凡推开了门，自然吸引了众人的注意。这里面的香水味也太重了吧！而且这家伙怎么也在这里？不平凡强忍着恶心，心想尽量给大家留个好印象。大家好，我是新来的，到时有什么不懂的可能要请教各位，麻烦大家了。不平凡友好的打招呼，然而众人看了一眼朱云，又看了一眼不平凡，都选择了沉默。铁定是这家伙搞的鬼！这种宫廷剧的桥段，没想到男人窝里居然也有。不平凡叹了一口气，继续说道：“啊，有人带我熟悉一下要干什么吗？”然而换来的还是一片沉默，还有朱云那不屑的笑容。新人就该有新人的样子，别仗着短暂的宠爱就为所欲为，以为自己是什么？有啥直接说就好了，非得阴阳怪气的，这不纯纯恶心人吗？朱云接着说道：“每个行业都有每个行业的规矩，而在这里，我就是规矩。10句的话就赶紧给我滚出罗姐身边，别怪我没提醒你，不然你在这里肯定没好日子过。”不平凡轻蔑一笑，说道：“哪来的人妖，跟个竹竿子一样，别恶心我了，简直要吐了！一个大男人还玩宫斗啊？忘了，您这种生物，石头里蹦出来的都比你长得像人。”说完啊，忘了，您这种生物，石头里蹦出来的都比你长得像人。说完就一脸嫌弃的走出了这个休息室。朱云听到不平凡的话，顿时气得脸都红了。他好歹也是青宝阁的头牌，这些技师哪个不看他脸色？现在居然敢这么跟他说话。想到这里，朱云越发不爽。就在朱云想着要如何整治不平凡的时候，此时房门声再次响起，众人纷纷看去。这不是不平凡吗？才刚出去没多久，咋又回来了？是回来低头认错吗？哼，认错？说出那么恶毒的话，真以为道个歉就完事了？小子，没用的，只要我不原谅你，就没人会。就没人会什么？你不是说整个青宝阁都是归你管的吗？继续说呀，我听着呢。咋，李妈来了你就不敢说了？刚刚那个镜头呢？不平凡戏谑的说道。而比起不平凡的一脸得意，此时朱云脸已经僵住了。他怎么把李花给搬过来了？都出社会了，还来告状这一套？朱云的表情跟吃了屎一样难受。没办法，虽然是头牌，但李花终究是管理他们的。李花在这里，他根本不敢说什么。李花一脸无奈，虽然很想偏袒朱云，但是看到朱云刚刚那个模样，又想到罗青青对不平凡的重视程度，权衡一下利弊后，他还是板着个脸。朱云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我不是跟你们说了吗？小凡是个新人，要你们好好带他熟悉一下。结果呢，怎么成这样了？人家小凡都来我这里抱怨了。特别是你朱云，别这么骄傲。虽然你是我们青宝阁的头牌，但是也要注意好言行。好了，朱云，你给小凡道个歉。今天这事就这么算了。这种事情我不希望再发生了。要是小凡再来哭诉，你们都知道后果的。听懂了没？听懂了。最后，在李花的压迫下，朱云只能走到不平凡面前。不平凡，对不起。这么小声，没吃饭啊？怎么说话跟娘们似的？能不能大点声？看着不平凡那嚣张的模样，朱云咬牙切齿，但是在李花的压迫下，他也只能大声的说道：“对不起，平凡哥。对不起，平凡哥。”紧接上集，不平凡听到朱云的道歉，顿时浑身舒坦。没事，都是同事，早该和和睦睦的。有啥不爽的直接说嘛，我就一心来的，又不会威胁你地位，心胸大一点嘛。此时朱云牙齿都快咬碎了，而李花见道歉完了，也就没有多说什么，稍微叮嘱了一下后，就转身离去了。你小子，这个仇我记着了，此仇不报非君子。你算个屁的君子！怎么，朱云你又要霸凌我？那我只能找罗姐哭诉去了。等，平凡哥，别这样，我觉得还能聊聊。以后见到我放尊重点，下次再这样，那就不只是叫李妈那么简单了。别怪我不客气。朱云不再说话，不平凡继续说道：“好了，有人给我介绍一下会员技师需要做什么吗？”只见众人看了一眼朱云，互相推辞：“我来吧。”你叫什么名字？周琦。朱云有些不满看了一眼，但被不平凡一眼给瞪了回去。死娘炮还想跟我斗？哥可是有软饭吃的。我口差点迷失初心了，咋就想着吃软饭呢？我要靠自己。与此同时，周琦也给不平凡介绍了起来。很快，时间来到了傍晚，青宝阁的客人也开始变多了。
而不平凡也对青宝阁有了个大概的了解。凡哥，大部分需要说的我都说了，剩下的就要你自己慢慢了解了。好的，多谢了。那我现在是可以去接客了吗？还不行哦，因为还需要培养你的化妆技巧、穿衣，还有一些话术，还有如何讨好客人，如何让客人欢心等等之类的。我可以不穿这种衣服和不化妆吗？我觉得我应该素颜也挺能扛的。这要是让江涛或者其他认识的人看到，要被笑一辈子。慧慧，素颜能扛，你不会真以为自己有多帅吧？这人怎么又来挑衅？要不是看到你的人，光听声音，我还以为我在皇宫里呢。朱云有些不解，周琦也下意识地问道：“啥意思？不然哪里来的太监？”转过头一看，才发现原来是个宫女。你也就只能嘴上功夫能逞能了。走，过来开会。朱云被气得上气不接下气，至于周琦，则敬佩地看着不平凡。下次希望你们准时点，不要让这么多人等你们两个，没一点规矩。周琦连忙恭敬道：“好的，朱哥。”什么朱哥？叫我云哥。朱云见不平凡不理人，心里气，但是也没啥办法，只能轻咳一声，然后开始讲事情。今天王姐来了，李妈让我通知一下大家，派点人去让张哥挑选。众人一脸兴奋和惊讶，纷纷举了起手。这个王姐是谁？这个王姐她老公是一个房地产公司的老总，身价不菲，老公嘎掉后，遗产就留给她了，据说是10亿起步，这还只是一些个人资产。论财力，在我们青宝阁会员里绝对排得上号，而且她的许多姐妹都是我们青宝阁的会员。不过王姐每次来大多都是找朱云。就是那个身高155，体重155，然后戴着很多首饰的那个女的吗？你说她一般都点朱云，那怎么还要召集人过去挑选？这些富人的心思不好猜，对于他们来说，我们就像工具一样，可能偶尔只对一个人感兴趣而已。玩了一段时间后，如果提供不了那种新鲜感或者刺激的感觉，那么自然就要换下一个了。果然还是利益驱动啊！尽管大家被朱云压制，但大不了就受朱云的气而已，毕竟有钱就行，谁会跟钱过不去呢？不平凡看着得意的朱云，举手说道：“朱哥，俺也去。”朱云不禁扯了扯嘴角，他叫的应该是朱哥吧？应该是吧？朱云安慰着自己，而公共休息室的其他人都看向了不平凡，纷纷觉得不平凡只是想要气朱云，所以才这样。你一个新来的凑什么热闹？什么都不会，去干什么？虐人吗？是啊，凡哥，真的没必要，等学会了再去呗。只见不平凡冷哼一声，这有什么难的？轻轻松松。那这次就安排你去，给你一次机会。凡哥，别乱来啊！我们有考核的，无论是客户的好评率，还是每次挑选时的选中率，都和你的业绩挂钩，业绩低了容易被辞退。显然，朱云就是想到了这一点。你们都听到了哦，是他自己要去的，我可没有逼迫什么。毕竟在朱云眼里，不平凡不可能从这么多会员技师中脱颖而出，只要不平凡一走，就没人能威胁他的地位了。那就这样定下了，你跟我来吧。紧接上集，亿万身家的富婆来到青宝阁，不平凡众人前往供富婆挑选。王姐，我回来了。怎么这么慢？因为一些事情耽搁了，这不是给王姐您选了一些人吗？哦，那就让我看看你的眼光如何。只见王姐颇有兴致地坐了起来，不平凡内心不禁叹了一口气。以前只在电视上看到过，当时还羡慕，希望自己也能体验一把，但没想到现在确实体验了，而我却是站着的那个。此时朱云也挨个介绍道：“这个叫方圆，一般，太瘦弱了。这个叫戴豪，头发太乱了，跟杂毛一样。这个不太行，这个太丑了。王姐，今天是心情不好吗？本来心情还不错，但看到你选的这些人后就没啥心情了。你眼光是不是有问题？没，还有好几个呢。要是这批不满意，之后还有吗？”朱云强颜欢笑，内心正盘算着下一批要不要让他们改妆容和服装的时候，小朱啊，这个人是谁？怎么不介绍了？朱云抬头一看，嫌弃地介绍道：“这个人叫不平凡，是个新人，因为是刚来的，所以很多事物不熟悉，不懂事，可能会让王姐你不舒心。这个好，就他了。王姐，不平凡就一个新人啊。新人的话，那你还选过来？经过培训的，那不就行了。这个不平凡长得也没多惊为天人啊，怎么偏偏王姐就是喜欢？行了，你们都先出去吧。就一个臭皮囊有什么用？没经过系统性的学习，能懂个啥？到时还不是会被王姐讨厌？朱云很是生气，但也没办法。而另一边，不平凡正被王姐吓得连连退后。王姐，先等等，不要那么着急。只见不平凡越反抗，王姐越是兴奋。事到如今，那我只能硬着头皮上了。神级按摩推拿手，赐予我力量。你干嘛啊？随着不平凡富有节奏的按摩，王姐爽感直冲云霄。这前所未有的感觉，这前所未有的放松。这里面是在干啥？我就说这个不平凡不会按摩吧？你看王姐的叫声多么的凄惨。朱云很是得意，他仿佛已经看到不久后王姐将不平凡赶出来，
然后又朝着青宝阁老板抱怨，然后把不平凡吵了的场面。2分半钟后，不平凡走了出来。你们怎么在这里？众人看着不平凡手里的一沓钱，那就是好奇，但是没想到凡哥你这么厉害。我去，这不平凡真的是新人，居然这么猛！想当年我刚当新人的时候，我那是真下不了手啊，没想到他这么快就适应了，可能这就是专门干这个的料吧。凡哥，你真厉害！厉害啥？累死了。懂的，都懂，都懂。众人一脸坏笑，这让不平凡一头雾水。哇，朱哥，这是王姐赏赐给我的。看着不平凡手里那厚厚的一沓钱，这绝对不少于1万，别人拿1万是只有1万，而王姐拿1万只能是因为包里碰巧只塞了1万。不过叫得这么舒服，居然才给这么点，虽然1万也不少，但对于这些富婆来说，钱只是一个数字，这1万块钱可能就相当于普通人的1毛钱一样。看来这个不平凡也不太行吧，就这么点，还不如我呢。然而朱云并不知道，其实这1万只是不平凡随便从王姐的包里拿的，因为当时王姐已经爽翻了，让不平凡从她包里随便拿，因为没带多少现金，还让他拿银行卡，然后不平凡就随便从他包里一抽，就这么一叠，不平凡自己都没想到。这里有1万多，去掉青宝阁的那部分抽成后，其他的就平均分给大家吧。嚯嚯，凡哥为伍。虽然这些钱分下来每个人也没多少，但啥也没干，白嫖的钱，有谁能不开心？这直接让不平凡在众人心中的地位瞬间飙升。当着我的面撬我的人。然而朱云也没啥办法，毕竟就算他有这1万块，也绝对舍不得给分出去。接下来我应该不用再培训了吧？那我现在要做什么？没你的事了。好的，那我走了。看着不平凡的背影，朱云脸色很是阴沉。众人见状，为了不被牵连，一个个也连忙跑开。此时朱云在青宝阁的地位已被不平凡撼动。本想着下班回家看世界物价贬值100倍的，但罗青青却发来消息，让我下班之后来找她。来了。李妈呢？她呀，去找你的表叔了。看来她还真是喜欢我表叔啊。是啊，听说你今天去给客人按摩了，怎么样？累不累？累是当然累的，但如果可以，我还是愿意按罗姐。那只用给我按就行了，我可以给你很多很多钱。罗姐，请不要侮辱我，我是那种为了钱而低头的吗？在你眼中我就是那样的人，下次不要说这种话了，我可不是吃软饭的，我要靠我自己挣钱。说完，不平凡便毅然决然地走了，而罗青青也没说什么，不禁露出了笑容。哼哼，年轻人就是气盛，只有经历过社会的毒打之后，才会明白软饭的香。希望以后你还能这么硬气。涛哥，今天咋样啊？还行。今天你干了什么？普通技师还能干什么？今天也就学了些礼仪，还有一些按摩技巧。那我们差不多。对了，听说李花又去找你了。你听谁说的？根本没有这么一回事。是吗？那可能是我听错了吧。小凡啊，你说这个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咋了这是？来之前不是还好好的吗？他来的时候可没有说有这种吨位的人在啊。李花又去骚扰你了？没有，绝对没有。没事的，涛哥，就当是一场噩梦吧，很快就过去了。谁做梦会梦这些？那就当做是去驾驶坦克。你想想，当个坦克手多酷！不，这种坦克没人会想着驾驶的好吗？涛哥呀，小了，格局小了，你忘了你之前怎么跟我说的了吗？成大事者要能屈能伸，干我们这行需要的就是强大的适应能力。你看李花，她虽然胖是胖了点，但是人家底子好啊，瘦下来一定很好看。YYDS， 绝子，不要因为人家胖就歧视人家，你要有一双发现美的眼睛。你看看人家李花，如果你细看的话，她还是很精致的。那他之前看上你，你咋不上？涛哥，做人不能这么肤浅，你换个思路想想，你只是一时受辱，但是之后呢？虽然这次案件棘手，但如果靠我们就解决了，那将获得许多的奖励和名声。想到这些，你还觉得现在是在受辱吗？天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体肤，升官发财指日可待啊，涛哥。好的，别捧我了，放心吧，我这边肯定是没啥问题的，到时你就等着听好消息吧。被不平凡这么一打岔，江涛的心情也愉悦了不少，而不平凡见状也就放下了心。至于江涛的话，自然也没放在心上。时间过去了3天，这个王姐怎么每天都点我呀？都按3天了，她怎么都不会腻啊？本想着旁敲侧击的从王姐这认识点客户，比如她的那些会员闺蜜，然后再深入到青宝阁里的所有会员，但没想到这个王姐自私的很，连闺蜜都不愿意分享。不平凡很是无奈。突然，一个包间里传来了一道声音：“你会不会按啊？没吃饭啊？不会按就去换人。”对不起，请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一定用力。这个声音不是刘晓琪吗？放开那个女人！放开那个女人！你谁啊你？虽然人家按的不好，但是语气可以不要那么重吗？
请尊重人。这人是谁？刘晓晴有些感动，又略显尴尬，跟大叔解释道：“这是我同事，可能以为我被欺负了。不平凡，你误会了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王大哥虽然说话是有些大声，但是人还是很好的，不是你想象中的那种人。哦，这样啊。不过谢谢你为我出头啦，还挺感动的。大哥，不好意思啊，误会您了。没事，小事情。下次如果真的发生那种情况，希望你还能够站出来。”大哥爽朗的一笑，并没有在意。不平凡接着问道：“那刚刚是发生了什么吗？让王大哥这样生气？”其实也没啥，没事了。王大哥，是我力气太小了，我给你叫其他人来给您按吧。不用叫别人了，让我来吧。你，刘晓晴迟疑了一下，你真的会按摩吗？如果人家不满意，我会被投诉的。你就放心吧，我像是那种不会还要装会的人吗？我这个手艺可是有着100年传承的，当初的我的祖宗还给乾隆皇帝按过呢。哟，还是个100年手艺啊！但王大哥对按摩的要求还蛮高的，而且对力道也很有要求的。我力气难道还不够？好吧。刘晓晴见状，勉为其难的点了点头，说道：“王大哥，不用叫其他人了，就让他来吧。他也是这里的技师，而且还是会员技师哦，比我强，力气应该符合您的要求。”会员技师。王大哥看了一眼不平凡，有些疑惑。疑惑的点不在不平凡，而是他似乎在哪里听说过这个青宝阁的会员技师。行吧。好的，王大哥，那我先走啦。说完，刘晓晴便转身离去。王哥，您是想要什么服务？都行，你什么拿手就来什么吧。好的，那您先趴下吧。娴熟的手法让王大哥全身都舒展开，随之舒展开的还有王大哥的心。随后两人便聊了起来。通过对话，不平凡知道了他叫王海，40多岁，这次出来是为了做生意。不过这么大了还是单身汉子一条。你这个按摩舒服是舒服，但是为啥按的我有些不得劲呢？啊，那我给你用点力吧。可能是最近烦心事太多了，弄得我就是有些上火，你知道吗？上火呀？那我给你去火。你想干什么？王海一脸警惕地看着不平凡。你干什么？啊，你不是说你上火吗？我给你去火呀。他不会是以为自己想要用那种方法来降火吧？我想大哥你可能是误会了。不平凡刚想伸手安抚一下他。走开，你给我走开。哥，真不是那意思，误会啊。不是那个意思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会员技师是干什么的，我可没有特殊癖好。会员技师也是有特殊的呀，又不全是干那啥的。你看我像是那种人吗？我就是纯靠手艺好不好？做那个的能有这个手艺？你的手艺确实不像，但是你的长相就很像。那我叫其他人吧。等等，开个玩笑，以你的手艺，哪里还需要干那种事情是吧？继续吧。好的，王大哥。还有就是再强调一句啊，我的性取向是女的，就是你的性取向是什么？肯定是女的呀。那就好。之后便是不平凡带着怨气，一顿火力输出，按得王海嗷嗷叫，直呼爽的不行。一阵歇斯底里的叫声中，收获了包间外不少震惊的目光。你是多么寂寞。老弟啊，哎，怎么了哥？就是你能不能再用点力？哦，大哥你吃力啊？是啊。行，那我用力。你用力啊？不是，我用力了呀。那你就再用力。只见江涛鼓起了劲，对着客人的脚底板用力转悠，连脸都憋红了，甚至整个人都站了起来。你是不会吗？不是，我跟大师学过，我祖上可是给乾隆皇帝。我管你在哪学过的，主要是你这手法不对劲啊。行了，你给我上来，我教你。客人拿起江涛的脚，按脚这个东西和你在哪里学其实没啥关系的，最关键的还是时间。咋样啊，大哥？有点意思哦。那肯定，我跟你说，上来肯定要先放松，然后呢，对于男性客人，我们呢主要就是腰对身。这个有感觉。哎呀呀！现在知道要怎么按了吧？这个东西呢，得多时间。江涛一脸享受，问道：“老弟啊，你干这个多少年了？”差不多5、6年了吧。这整挺好啊，非常的舒服。大哥，你哪里人呢？哥，蜀南那边的。那很近啊，我蜀北的。老乡。你这多少号啊你？35号啊，下回来再找我呗。那必须的。转眼间，时间又过去了2天。怎么除了王姐还是王姐？不平凡看着手里10万余额的银行卡，不满地塞进了口袋。此时一阵电话铃声响起。喂，芳芳啊。我是冰冰。冰冰啊，这不是跟你开玩笑吗？什么事？就是有人特地点你了，记得去5号包间。好的，我这就过去。不平凡有些诧异，平时都只有王姐点我，怎么突然来一个不认识的，莫名要点我？
我也不认识其他会员啊。不平凡带着好奇的心理，朝着5号包间走去。8号技师，不平凡为您服务。客人您好，请问我们认识吗？不认识。那为什么？王海你知道吧？知道的，王大哥很豪爽。没错，老王是我的生意伙伴。昨天一起喝酒的时候，他跟我吹嘘说你的技术很好，我算是慕名而来的。我叫高金，这次来就是来验证一下的。如果按的不好，我可是会投诉你的。但是按好了，重重有赏，我还会给你介绍其他人来。不平凡恍然大悟，连忙说道：“那我怎么也不能落了王大哥的面子。”说完便给高大哥按了起来。好舒服。高金只感觉到一股极致的爽感冲上云霄，简直是太舒服了，这辈子都没这么舒服过。呜呼，太爽了！快点，再按大力点！卧槽，对，就是那里。咋我按的每一个人都有些不正常呢？这个有感觉，这个有感觉，哎呀呀！老郑啊，你确定是这里？是的，我暗地里打听过了，小凡和老姜就是在这里面工作。他们会按摩吗？听说老姜成了普通技师，小凡成了会员技师。会员技师？对，那小凡的牺牲真的太大了。老郑啊，你来没来过这种地方？我不是很了解，怕被看出破绽。郑海瞥了一眼刘勇，内心不屑。我也不是很懂麦，还得是看刘局您了。您好，欢迎光临，先生，请问是2位吗？喂不？好的，这边请。刘哥啊，我们不先去问问小凡在哪吗？毕竟这次专门来看他的。不能急，这样意图太明显了，要慢慢来，急不得先了解一下这里先，然后用前辈的经验教导小凡。明明就是自己想要体验一下项目，还说的那么冠冕堂皇。哎，既然不能反抗，那就只能享受了。刘哥，我怎么感觉有很多人看着我们？都是错觉，我们戴着墨镜和口罩呢，怕什么？也对，这奇特的装扮难免会让路过的人都会好奇的看上1、2眼，而这其中自然也包括了不平凡。终于摆脱了高金了，这人真的是就按了个摩，就一直缠着我，想要和我结为兄弟。咋啥样的人都有？这不傻子吗？哈哈哈！这特么不是局长和队长吗？怎么来这里了？不平凡想了想，决定还是不戳破。2位客人需要按摩吗？2人对视一眼。不平凡好像没发现我们，看来我的乔装功力不减当年啊。对的，这边请。不平凡连忙带路。你看小凡这孩子就是老实，想必是生意不好，还要亲自出来拉客。就是啊，太不容易了。不过他也是够勤奋的，给他安排什么工作都很认真呐。是啊。 2人不禁的竖起了大拇指，对不平凡的评价又上了一个档次。2位客人请坐，要不要我多叫一个技师？不用，我们不着急，你慢慢来就行。不平凡看着2位领导， 2位客人要不先把墨镜和口罩摘了？刘勇和郑海回过神，连忙摇了摇头。你就这么按吧，这是我们个人习惯。那谁先来？他先来吧。这老小子精得很，拿我来试水呢。不平凡煎饼果子做的那么好，不知道按摩的手艺怎么样？舒服啊！刘勇看见郑海享受的模样，一脸疑惑。尊嘟假多，按理说不平凡学了也没多久啊，手艺有这么好吗？我去，舒服。对了，就是这里。郑海傻嘿嘿的笑着，直接给刘勇给整好奇了。刘勇咳了几声，试图引起2人的注意力，然而郑海还在那里嗷嗷叫，压根就没理刘勇。你按舒服了吧？现在该我了吧？哦，舒服。刘勇全身上下从内而外的通透，一身的疲惫都一扫而空了。这舒爽的感觉，不知道多久都没体验过了，太舒服了。 2位客人已经按完了，这么快？是的，要不要加钟？加钟。其实吧，我们这次来并不是为了按摩，你知道是为了什么吗？不平凡看着2人，也就知道是时候该配合演出了。于是不平凡一脸疑惑的问道：“为了什么？为了你，为了我？”对。郑海和刘勇摘下墨镜和口罩，然后一脸期待的看不平凡的反应。哇，是队长爱，哇，是局长爱，哇，你们2个怎么了？来这里了？太震惊了！要不要这么浮夸？你怎么发现我们的乔装技巧这么差的吗？非常差，太明显了。不平凡内心狠狠吐槽了一番，然而这话他当然不会说出口。没有，那是因为我对您2位熟悉，第一眼也是没有看出来的。但是仔细一看，发现你们2人的气质和其他人完全不一样，在人群中特别的突出。果然我们的乔装还是很有水平的。话说，刘哥和郑哥，你们俩怎么跑到顺玉县来了？我们这次来其实也是顺路，主要是去省里，当你领那本该属于你的荣誉。毕竟抓到吴大3人这件事影响还蛮大，刚好想着你在这里，所以来看看你工作的怎么样。还有第2件事呢，就是我要调到市里去了。啊，
调去市里了。没错，也是托你的福。原本老郑资历就够了，就差一些功绩，而这个功绩自然就是靠你抓捕吴大三人给的了。啊，这样啊，没想到还带来了这种连锁反应，也算是意外之喜吧。不过小凡啊，这次回去记得给局里的大伙多摊点煎饼果子，最好把你这个手艺也给带回去。虽然你教过大伙摊煎饼，但是始终没有你那种味道啊。靠，过来，又是摊煎饼又是按摩的，这是要我在局里开娱乐场所吗？我明明是来当警察的呀，看来这个局里是不能回了。就目前来看，你的任务还是比较顺利的，那我俩就放心了，不枉费我俩辛辛苦苦潜入进来。刘哥、郑哥，不去看看江哥吗？江涛啊，看他就没啥必要了。你们压力也不要太大，毕竟顺玉县这么久都没解决的问题，你们就算没解决也没啥事，好好干，等你好消息。寒暄几句后，郑海、刘勇两人便转身离开。刘哥，直接走了吗？我们就体验了这么点项目，有点亏啊。你是过了小凡的按摩，其他项目能舒服吗？有道理，小凡这小子真是个人才，又会摊煎饼又会按摩，还都做得那么好，当警察屈才了。那也是人家努力的结果，恰好有些许天赋。行，那我们走吧。先生您好，还没付钱哦。来的时候我已经付过了呀，这个不会是个黑店吧？是付过了，但刚刚你二位被我们8号会员技师按过，所以这是另外的价钱。行吧，老郑别动，我来付。别，刘哥，我付就行，我付就行。多少钱？先生，这边是1万元整哦。好的，1万元。多少？不是，你说多少？先生，1万元哦，因为您二位并不是我们青宝阁的会员，所以要付会员技师费用哦。刘哥，你那还有多少？我俩凑凑。我有最强警察系统，系统却给我各种奇葩技能。不平凡的按摩事业因高金的介绍，认识的会员越来越多，名气也越来越大。神手不平凡的名号在顺玉县以及周围其他县的富人圈迅速传开，人们纷纷跑过来开会员找不平凡按摩，人气非常爆棚，风头一时无两。而此时的顺玉县刑侦大队这边，老黄啊，事情难道真的没什么进展吗？局长，这件事情的难度您也是知晓的，真的不是一时半会就能有收获的。知道是知道，时间也有3周了，这边行动出动了那么多警员，居然只有李成潜入过。李成顿时感觉压力山大，而张雄这话也勾起了他在青宝阁那不美好的回忆。不知道什么原因，那些人太警惕了。原本我们这些警员对按摩技巧就不熟悉，而在对方有防备的情况下，想要潜入进去，难度自然就翻了个倍。至于李成嘛，他是真的运气不好，恰好碰上了那个李化。那现在青宝阁没眼线了？据我所知，目前没有，而且现在他们已经警惕了，都不轻易招认了。张雄紧皱眉头，这时候一直没说话的副局长宋林也开口了。就不该开启这个扫黄行动的，太急了。顺玉县的这些人早就互相通气了，如同一块铁板，怎么可能那么容易插进去？要我说，不如先收手，准备一下，再慢慢来。不行，这次行动无论如何都不会收手。虽然现在没取得成果，但是才多久？1个月都不到。即使潜入禁区的警员不多，但是也有收获的。这些人近期不就收敛了很多吗？也不敢这么明目张胆了。这对于我们来说是个好消息。只要这样耗下去，难受的是他们，而不是我们。可是，如果全部警力都在这方面的话，那其他事情呢？我们警力不够的。警力不够就招，这件事是目前最为重要的事情，但是其他事情也不能放。张雄瞥了宋林一眼。好了，今天就聊到这里。老宋，现在局里士气不好，你去提升士气，然后安排一下警力调动，争取在最大的限度下完成这次任务。见张雄这么坚持，宋林也不再说什么。那就这样吧，散了。其他县那边有没有什么进展？有的，好几位已经潜入进去了，但效果并不是很理想，都是最底层的，收集的情报我们都有。这没事，慢慢来吧。青宝阁呢？青宝阁那边有什么新的情报没？也有的，青宝阁那边，蜀南县的江涛和不平凡已经潜入进去了。我们的那个眼线不是已经被拔了吗？他们靠自己潜入进去的，具体我就不知道了。不愧是老刑警啊，江涛还是很有实力的，看来找蜀南县也是借到宝了。这件事就只有你、我还有局长3个人知道，千万不能泄露出去。所以说，队长你们是怀疑？只是怀疑而已，别下手。李成点了点头。这又得是一场持久战，还是一个不知道什么时候结束的持久战啊？对了，你让江涛还有不平凡配合下，想办法多弄点我们的人进去。好的，队长。青宝阁老板陈文的办公室。老板，罗姐，喝茶。小凡是吧？是的，老板。叫什么老板？太生疏了，叫我陈哥就行。陈哥。你这老弟我就认下了。听说最近你的名气很大，连我很多老朋友都联系我，让我想办法安排你给他们按个摩。最近我们青宝阁的生意都因为你好了不少。没有了，
主要还是青宝哥给了我这个机会，还有罗姐慧眼如珠的看中了我，不然我还不知道在哪里打螺丝呢。只要陈哥开口，无论如何也得帮您的朋友安。不平凡谦逊的说道。罗青青则满意的点了点头。小凡，鉴于近期你对我们青宝阁的贡献巨大，经过我和青青商量，决定给你的工资涨涨，还有这些天的小费也不用给我们，你自己收着吧。这个月工资也提前给你发了，好好干，我看好你。好，那我就先谢谢老板了。哎呀，什么话，你都叫我陈哥了，待遇还能给你低了？放心吧，跟着我，保你荣华富贵。那就先这样，你去忙吧，我和你罗姐再聊会。好的，陈哥。不平凡一脸恭敬的退了出去。想要搞我陈文，休想！这新来的张雄不知天高地厚，行动搞得浩浩荡荡的，但现在我青宝阁还不是好好的。当时给他送钱还拒绝，现在尴尬了吧？下不来台了吧？抓肉抓不到人，就抓那么几个小虾米，我看他怎么有颜面面对那些手下和县长。我们这些人都团结一致，如同天童，他能拿我们有什么办法？没有证据又有什么理由抓我们？现在还多了个不平凡，我们的青宝阁反而越做越大了。可是警察那边已经开始对我们这里渗透了，这样耗下去不是办法。不会的，别忘了我们局里还有人，就这点渗透力度，无所谓的，轻而易举就能找出来。看着一脸得意的陈文，罗青青点了点头。对了，那个不平凡的底细查了没有？什么意思？你是不相信我？不是，以防万一嘛。不用查，我也不会准你查。现在和不平凡的关系好不容易好点，他对我们也越来越信任了。如果因为我们查他而导致这份关系破裂，带来的损失你估计过吗？而且如果是真的警察卧底，能有这个按摩水准，还能想着帮我们提升业绩，别想太多了。而且他才这么年轻，有什么好怀疑的？听着罗青青的话，陈文也感觉非常的有道理。确实，小凡一脸老实相，我感觉应该也不是。话说他手艺到底咋样？我还没仔细体验过，真的那么夸张吗？你去试试不就知道了。很快，不平凡被老板看中的消息在整个青宝阁传开，地位自然也是疯狂的上涨。地位高了，同样的也带来了很多烦恼，比如那些女技师总是邀请不平凡去他们房间打扑克。还好我机智，这些人一眼就是想要利用打扑克来坑我的钱。还有那些迎宾小妹也是，总是给我发一些清凉的照片，穿这么少，身上的布料估计还没我的胖子多。这样可不行，感冒了怎么办？只能先保存着，到时当面和他们对峙。涛哥，这么早？那是，我就一小员工，哪比得上你这个大红人呢？是啊，最近我看李花好像有些闲啊，想你又想得紧啊。错了，凡哥。江涛立马认错，一脸讪笑的给不平凡捏了捏肩。咋了？这么愁眉苦脸的？你都那么高地位了，每天收入至少是5位数打底吧？如果是我一天能赚这么多，那肯定乐得找不到北。才5位数，格局这么小啊，涛哥。那是有多少？反正我随便按按，那些人就打钱过来，具体多少我都没看。你按摩真有那么好？不是为啥？我的手艺比你差在哪里啊？可能是。哈！江涛顿时忍不了，起身就想给不平凡来个锁头。只见不平凡也反应迅速，一招葵花点穴，江涛瞬间像失去了力气一般，倒在了沙发上。过了好一会才缓过来，一脸惊奇的看着不平凡：“你这啥？怎么那么厉害？小手法，刷视频学的而已。”这是神级按摩推拿手带来的另外一个效果，就是对人的各个穴位非常的了解。散了，言归正传，你现在地位那么高，有什么收获没？收获吗？有，但是不多。说着，不平凡便掏出了手机，给江涛看了一些照片、视频和录音。这些似乎还不够。是啊，目前我最想找到的就是他们的会员名单，但是始终找不到。会员名单？你是说这个吗？会员名单是这个吗？不平凡看了一眼江涛，接过手机仔细一看。你这个咋来的？啊，这个啊，就随便一找，一下子找到了呗。没啥难度。从李花那里找的。你怎么这样凭空污人清白？什么清白？我前天还听小金说你去找李花了。什么去找李花？我只是恰好有事情去找他商量而已，懂不懂什么叫做商量？你的思想不要那么龌龊。在不平凡的一再追问下，江涛最终还是道出了实情。我昨天被李花叫了过去，在他试着的时候，发现了他办公桌旁的柜子没有上锁，好奇的看了看，发现似乎不简单，就拍了照。就这么简单？靠！我那么努力混上这个位置，结果啥都没找到，你只需陪陪李花就拿到这个了。不平凡很难相信，但是转念一想，陪李花似乎更加恐怖，内心也就释然了。先说好，真的别误会，我没和李花那啥，你可千万不能和其他人说。这是肯定的呀，涛哥，你为这次任务牺牲重大，到时功劳给你。话说只有会员名单，证据似乎也有些不够吧？是不够，所以还需要一些东西。需要什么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这件事情很快就会结束的。老板，你找我？小凡啊，不是让你叫我陈哥吗？怎么不想认我这个哥哥了？不是的，陈哥，这才对嘛！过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。然而还没等陈文介绍，旁边的人便率先开口说话了：“老陈啊，
你确定这个人信得过不？信得过，信得过，你放心好了，在我这里绝对安全，好吧？行，信你。听了陈文的话，那个所谓的尊贵客人也就摘下了墨镜和口罩。这个人不就是顺玉县警察局的副局长宋林吗？难怪顺玉县每次出手都没能成功，原来是有这么大的内鬼啊！不平凡虽内心很震惊，但还是强行压了下来，尽量让自己不露出什么破绽。至于他为什么知道宋林，因为顺玉县总共就那么几个权力大的，而宋林也并不认识不平凡。就算不平凡在蜀南县立了功，但是那也是在蜀南县。此时陈文说道：“宋哥啊，他叫不平凡，是我们青宝阁最近的头牌。”头牌？我来找你，你说带我来享受享受，找个男的头牌啥意思？哈哈哈，这不是一时间找不到什么好的词语吗？总之，不平凡现在在我们这里可是很受欢迎的哦。最近在你们局的打击下，生意都变得不景气了。还好有小凡啊，那个手艺得到一众会员的好评，一传十，十传百，现在可是我们青宝阁的大红人，找他按摩你都得排队呢。真的假的啊，老陈？哪有这么夸张的？这不平凡看着还年轻啊，不像，根本不像。啊，别说你不信，连我都有些不信。实不相瞒呐，我也是最近才知道的，也没体验过他的具体水准，但是被其他人吹的确实厉害。你要知道，盛名之下无虚事。宋林顿时好奇心都被给勾起来了。那还愣着干啥？赶紧让他来按啊！小凡听到没？赶紧去准备准备，给宋哥好好按，别丢了我们青宝阁的脸。好的，陈哥。宋哥，听说最近您小孩生日啊？是啊，怎么了？小叔我喜欢的很呐，我这个作为叔叔的生日却没有到场，是我的失职。到时你拿着这些钱，好帮我给他买点礼物，就当做赔罪了。宋林拿起了信封，掂量了一下，轻笑说道：“你这是干什么呀，陈老弟？行吧，那我替小叔谢谢你了。小意思，小意思。小陈啊，这些天虽然生意好了，但是不要放松警惕呢。怎么了嘛，宋哥？老张这个人呐，就一个字，倔，也不知道抽什么风，就是非得把你们铲除，跟你们是他的嘎付仇人一样。就是啊，明明我们也没得罪他，就做着这些小本生意，本来利润就不高，还要遭受这样的打击，难顶喽。而且张雄坚持要继续打击你们这些灰色产业，让我鼓舞士气，然后加大对你们的渗透程度。宋哥，那倒是还需要你多多照顾了。什么照顾？你是想害我还是什么？要不是看在你这对我儿子那么好的份上，我都不会把这些情报提供出来。我可是吃着这碗饭的，怎么可能反过来帮你呢？哈哈，也对，也对。此时陈文从包里又掏出了一个信封，这次的信封比刚刚那个信封更加的厚大。哎呀，你瞧瞧你，宋哥啊，你瞧瞧我这个记性，差点忘了这个了，是给嫂子的。女人嘛，就爱护肤，护肤可是重点，而且好的护肤品还很贵，所以就是想让宋哥您给嫂子买点护肤品保养一下。宋林顿时露出了满意的笑容。早这样全拿出来不就好了？放心吧，到时有什么情况会跟你们说的。那就行，那就行。两人说话间，不平凡回来了。陈哥，我准备好了，你们二位谁先？那就先给你宋哥按吧。不了，还是先给老陈按吧，我先看看水准怎么样。好的，陈哥放心好了，我的手艺很好的，特别是按脚，我对穴位特别熟悉。随你，随你，反正按舒服就行了。随后不平凡便按了起来。舒服。那么陈哥，我按喽。舒服哦，你继续，你继续。不平凡邪魅一笑，朝着宋林的脚掌轻轻戳去。你在按什么？你轻点啊你！啊，陈哥，我都没用力。什么没用力？我看你拼命钻。行行行，我轻点。不平凡再次一按，然而陈文反应还是一样大。这时宋林好奇地问道：“怎么回事？哥，我按的这个地方是肾的反射区，如果您反应那么大的话，您的肾可能就不行了，所以一按就疼的不行。”啥玩意啊？哪有你这么按的？你那是往死里钻啊！你就不能轻点啊？啊，我都没使劲啊。怎么小凡姐你一下就疼了？我跟你说，你那个肾肯定不行了。平常不都3追6哨的说自己挺猛烈的吗？现在这6味地黄丸卡卡就赶紧往上对吧就。提到肾不行，任何男人都忍不了，毕竟这可是尊严所在。陈文连忙说道：“啥玩意就肾不行？那是不平凡手劲太大了，那能怪我？我看着的，人家都没咋使劲呢，你就是不行，肾不行就是不行，完了你已经废了。”小凡，你过来给你宋哥按按。行，小凡，你就往我那个肾反射区使劲按，拼了命的按。宋哥，确定吗？确定，你就拿出你吃奶的劲就行了，使劲按。好，我就欣赏你这种自信的人。不平凡对着宋林的肾反射区猛地一钻，然而这次他居然没有听到叫声。我去，怎么没反应？啊，宋哥这个肾可以哦。宋哥，只见陈文连叫了几声，宋林都没反应。不平凡连忙说道：“陈哥别叫了，宋哥可能因为太舒服了，所以睡着了。”睡着了。陈文看了一眼不平凡，然后又看了一眼宋林，满意的点了点头，确实像睡着了。陈哥，你看，宋哥这是舒服的冒泡哦。既然宋哥不按了，那我就给陈哥你按吧。陈文看着宋林，此时越发觉得不对劲。舒服的冒泡，你确定这不是晕了所以口吐白沫？然而看着不平凡的神情，一脸无辜模样，
可能真就是宋林试着会口吐白沫吧，万一真的是睡着了呢？不用按了，不用按了，既然宋哥睡着了，那我们先出去吧，不要打扰到人家。小凡，只见不平凡一个踏步就来到了陈文身前。对不起，我是个警察。对不起，我是个警察。局长，老宋呢？今天休息。这样啊？有什么最新的情报吗？还没有。张雄紧皱眉头。此时李成的电话响了起来。是小凡打来的。哎，小凡，怎么了吗？喂，你哥呀，再不收网，我都要成为青宝阁的头牌了。头牌？靠，说习惯了。我的意思是，我在青宝阁已经有很高的地位了，相当于3把手了。就是想问问我们什么时候收网？收什么网啊？现在也没收集到重要证据啊。我已经掌握了关键证据，你们直接出动全部警力，把青宝阁还有其他地方的洗脚店、按摩店都给扫一下。等下我给你发个具体名单。什么？还有就是我已经把青宝阁的老板抓到了，而且翻了他的办公室，找到了不少文件。最关键的是，警察局里面确实有内鬼，就是副局长宋林，我都给抓了。你们最好联合其他县的，赶紧过来。我现在还能稳住，最好在2个半小时之内吧。李成难以置信，真的假的？小凡，你别忽悠我啊！我去，这是立马行动！全部人双手抱头蹲下！不是吧，阿 Sir， 你来真的啊？芳姐，你不是说没事的吗？我哪知道啊，之前都没有过这种情况啊！都给我安静点，双手抱头蹲下！我这是在哪？哎，我这是。我这是。我这是。你没醒啊？小凡，张局长，他俩这是？他俩呀，这不是等你们等太久了，有些无聊，跟他们闹着玩呢。闹着玩？你是魔鬼吗？你是怎么抓到他们的？这个呀，说来话长。随后不平凡将整个事情经过给张雄复述了一遍。居然还能这样，辛苦你了，小凡。小事情，小事情。不平凡内心叹一口气，天天按摩，天天按摩。还好我还年轻，精力旺盛，不然真的要被这些事情给榨干了。现在终于可以解放了。随后不平凡将录音笔交给了张局长。张雄听到录音笔里的内容后，满脸愤怒。宋林这个王八蛋，为了钱出卖了自己的良心。小凡，你这个证据非常重要，有这个证据，绝对让宋林只能在牢里面度过剩下的时间了。不平凡点了点头，并没有惊讶。对了，张局长，就是我在青宝阁赚的这些钱，是全部给你还是？这个你自己收着吧，这是你自己赚的钱，而且你贡献这么大，怎么好意思收你这种大功臣的钱？小钱小钱，我们顺玉县也不缺。哦，那好吧，这个顺玉县就是不一样，比蜀南县都富裕多了。800万居然只是小钱。报告局长，我让堂哥带了一队人去帮队长了。我带一队来了这里，现在整个青宝阁已经被控制住了，也开始一个个押送去了局里。局里正在派车来。做得好。就是局里可能放不下这么多人。没事，这里面大部分还是无辜的，问问录个口供就差不多了。好的，局长。不平凡，你个叛徒，原来就是你小子把警察引过来的。不平凡，你的，我早就知道是你这个小子了，天天鬼鬼祟祟的。小凡，要不你先躲躲。不用，没什么。不平凡，你可以等我出来吗？等我出来就和陈文离婚，你会嫌弃我老吗？不平凡猛啊！一旁的众人也一脸惊讶地看着不平凡。我进去前，你能再给我按一次摩吗？要不到时你有空的时候就来监狱找找我呗，我家里有钱，到时钱少不了你的。不了，我对你没有兴趣。罗青青一脸失望地低下了头。涛涛宝贝，你没事吧？没有事。那就好，到时一定要多联系我哦，等我出来就去找你。涛哥，可以啊。说什么呢？终于结束了，不用面对坦克李花了。你就这么想要摆脱李花吗？我去，你不看看他啥样？这星期我愿成为最黑暗的一星期，太恐怖了，还好再也见不到了。走吧，现在没什么事了，我们回去吧。你先回去，我去见一下刘晓琴。哟，咋样？也没什么，我就一普通技师，能有啥事？难怪你当时不让我那么早成为会员技师，原来是早有预谋，想要举报这个饭店了。主要是不想老同学误入歧途。啥歧途？能赚钱就是好路子。刘晓琴苦笑地摇了摇头，顾平凡则一脸沉思。两人闲聊了一会，饭局在轻松愉快的氛围中吃完。我去上个厕所。你不会是想偷偷把钱付了吧？是啊，把你工作搞丢了，不得补偿你一下。顾平凡笑了笑，就走去前台付账，而刘晓琴也没有在意。但是过了一会，顾平凡还没有回来，有些疑惑，好奇地走向了老板娘。刚刚那个人呢？他付完钱就走了。这样啊，
对了，他还让我给你一个东西。什么东西？不知道，就留了一张纸条，还有一个小盒子。刘小晴好奇的接过，找个地方好好工作吧，好好生活，有啥事可以找我。